报告委员会，出席委员10人，已足法定人数。好，我们现在进行报告事项，先读上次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第9届第一会期内政委员会第12次全体委员会议事录，时间105年4月28日上午9时10分至下午1时45分，地点红楼202会议室。出席委员庄委员瑞雄等15人，列席委员林委员德福等13人，列席官员行政院大陆委员会主任委员夏立言等。主席曾召集委员齐迈，报告事项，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讨论事项第一案、第二案，分别审查委员李俊毅等23人依据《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4条之4及第79条之3条文修正草案案。本次会议经委员李俊毅、庄瑞雄等说明提案要旨，行政院大陆委员会主任委员夏立言等报告，委员黄昭胜等14人提出质询，均经行政院大陆委员会主任委员夏立言等及其答复说明。另有委员洪忠义等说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机关另以书面答复。决议一，报告及询答完毕，委员质询未及答复部分或要求提供说明资料，请相关机关尽速以书面答复。二，第一案、第二案并案审查，委员李俊毅等5人所提修正动议一并讨论。三，第4条之4增订第1项第4款文字为：四，前款符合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第2条规定之人员，不得假借职务上之权利、机会或方法，图其本人或关系人之利益，或向机关有关人员关说请托，或以其他不当方法图其本人或关系人之利益，所称关系人，系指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第3条规定之人员。原第4款款次第一为第5款，增列第2项文字，内容为：一、第4条第2项规定受托之机构或民间团体，其代表人及处理受托事务之人员，退离职后3年内不得担任与其离职前5年内之职务直接相关之盈利事业之董事、监察人、经理、执行业务之股东或顾问，于维持现行法。四、第79条之3前3项文字修改为：违反第4条之4第1项第4款规定者，处新台币100万元以上500万元以下罚锾，所得财产上利益应予追缴；违反第4条之4第1项第5款规定者，处新台币20万元以上200万元以下罚锾；违反第4条之4第2款规定者，处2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新台币100万元以下罚金，所得之利益没收之，如全部或一部不能没收时，追征其价额。原第2、3项项次第一为第4、5项。五，以上二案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院会讨论前需经党团协商，并推请曾召集委员齐迈于院会讨论时做补充说明。通过临时提案，委员陈昌明等提出临时提案一案，决议另定期处理。散会，宣读完毕。请问各位委员对上次的会议议事录有没有错误或遗漏？如果没有，我们就确定哈。那我们现在进行讨论事项。讨论事项第一案至第4案。审查本院委员罗志正等19人，委员钟嘉宾等16人，委员何新纯等22人，委员陈怡杰等16人，分别拟具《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5条、第89条、第89条之1、第89条之2及第85条条文修正草案，宣读完毕。好，那我们就先介绍列席的官员哈。内政部常务次长邱次长，警政署陈副署长，刑事警察局暨副局长，对消防署救灾救护指挥中心谢主任，华务部法制司周检察官，卫生福利部保护服务司庄科长，
然后心理及口腔健康师洪科长，国家通信传播委员会法律服务处的李专门委员。好，那我们也我们现在就进行提案。好。啊，主席，各位先进哈，在我们进入社会秩序维护法的讨论之前呢，我想先做一个会议询问了哈。我们内政委员会偶尔会有考察的行程，那这一会期我们有经过三次的考察哈，包括5月2号、4月19号，还有这个之前的这个3月23号。那我想请教的是，我们在这个礼拜一，我们安排了去花莲做考察，但是给我们的行程里面全部都是空白。全部都是空白，唯一有标列的是这个要去原住民部落的泰巴朗部落，结果据我的了解，根本也没有去泰巴朗部落，根本车子坐到一半就说，哎，那里有人抗争，所以我们换别的地方。那照理说，这个考察安排都大家互相尊重了，你应该把考察的地点、考察的目的、考察的内容，让所有的委员都知道啊。过去内政委员都是这样做的啊。哦，在我们去4月19号、20号，我们去金门的这个写的清清楚楚啊，去哪里考察什么，哪一个单位负责都清清楚楚。为什么唯独5月2号这个通通不知道？然后还有临场换地点了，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哦，到底是什么原因？那为什么去了那个地方，然后哎，本来安排的说哎，不是不是不是，因为有人抗争，所以我们又转移地方。那其中还有一项是到花莲县政府简报。很抱歉，内政委员会并不是县市政府的监督单位。哦，所以是不是能够这个行程的安排，哦，是不是请主席等一下跟我们说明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哦，到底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我们要去哪里我们通通不知道，上了车以后还改地点啊，打官闯去没关系没安弄。哦，所以这个东西考察这个很正常的事情嘛，该考察什么该看什么清清楚楚。然后最重要的是这里面日期都还写错。日期都还写错，105年5月2号，结果我们现在写的是104年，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是不是请主席哦，针对这个考察礼拜，特别是礼拜一的考察，到底什么事情有这么机密吗？内政委员会的考察从来跟机密无关吧？哦，我们也去过海基会啊，也没有用机密的方式啊，那为什么所有的行程都不让委员知道？请主席说明，谢谢。Glass 来 ，Glass 委员，主席大家早哦，其实是很感谢这个招生委员哈，哦，有排这个考察。不过的确哦，因为我是当天哦，因为我是来自花莲的委员哈，哦，所以我当天的确哦也是赶快报名想要来。那么上车之后哈，哦，其实的确不知道去哪里，因为的确就像这个军艺委员刚刚所提到的，因为包括上车之后10:40到50现场会刊，要会刊到底要去哪里，其实这里没有明确的说，我是到了之后才知道，并且在途中哦，9:40到10:40中间已经坐在车上，那么我们的专委才跟我说，我们原定第二个行程11:00到12:00参加阿美族先祖周年纪念活动，这个不参加。但是呢，这个专委也没有说是为什么不参加，因为我大概有询问一下我们所有很认真辛苦安排这个行程的同仁，大家都说不知道是为什么，这我第二个疑问齁。啊，第三个就是我还是要再问一下，我们毕竟是花莲人齁，所以当天参加阿美族先祖周年纪念活动的这一个行程里面有很多我们自己认识的乡亲，那么我要确认一件事，这个到底是花莲县政府办的活动还是跟内政委员会有关的活动？因为以我的了解，当天的活动包括游览车这个县政府有补助，包括连甚至部分出席的头目的出席费县政府也有给出席费。好，那所以我要厘清的是，这个是县政府办的活动
还是内政委员会要考察的活动。那当然我也附议刚才俊逸委员刚才所说的，的确有一些行程哦，我们不是很了解，也请这个招委哦，或是这个我们相关的同仁来说明，谢谢。报告委员会哈，我想内政委员会要考察，我都会尊重每一位委员的当地他们所需求的哈。那这一次在联系的过程当中，可能有一部分不够周密，我想这个部分跟大家抱歉。那至于到县政府的座谈会，我想我们就是内政委员会办的活动，我们只是借用场地，在处理所有这个那个花莲地区，包括原住民跟客家委员会，我们中央必须协助的部分。那至于说去太巴朗部落，我想那个座谈会在应该是在那个地方，什么地方啊？什么马奈？什么家？马太安纳兰之家的时候，因为其实我对花莲的地理环境也并不是那么了解，我一下车我才知道说，哦，我们从车站一直到我们要开会的地方要一个多小时，所以我就跟委员会说，我们要不要把两个案子并在一起，就在现场一起讨论？因为太巴朗跟马太安两个部落，他们的风格不太一样。我想古赖那天有去到现场，我们是两个案子一起在那边讨论的啊。所以至于说还要再到其他的地方去，因为其实那个时间真的很不够。我们从车站到那边大概一个多小时嘛，对不对？一个多小时，来回就两个多小时，所以那个时间的调度上事实上不太够，而且又限于花莲回来的班机跟火车不是那么多，所以我们才会做了一定程度的调整。我想跟委员会报告，也跟委员会道歉。好，以上，谢谢。我们继续哈，请。那我们现在就请罗委员质证。嗯。好，我等一下会，因为苗栗考察也是委员他们要求，那他们我也跟他们讲说，尽量把，可以用的、需要做的全部都一起做。我们今天全部都传真，你今天再把详细的再弄一次。好，那其他县市要考察的都可以跟委员会这边要求，我们都会安排。好，那现在我们就请罗智政委员提案说明。罗委员。多位没有，请钟嘉宾委员提案说明。钟嘉宾，请何新存委员提案说明。谢谢主席哦，大家早哦。我想本案委员何新存和本席哦等22人哦，其实提这个修正法案哦，是有鉴于我想这历年来我们在现在的这个有一些跟踪的所谓的恐怖情人事件不断的发生，而在事件的发生之前呢，对所谓的跟踪跟追等行为，在目前只有我们社会秩序维护法的一个民法上的一个民事上的一个限制哦，罚款上的一个惩罚哦，那都没有办法有效的哈、哦、来遏制所谓的恐怖情人的跟追、跟踪等行为，所以呢，本席呢在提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的第89条及第89条之1及第89条之2的条文修正草案哈、哦，虽然有媒体的好朋友认为说是不是会妨碍到所谓的媒体跟拍的一个自由行为哦，那我想本席提这个法案的修正案的本意是在于哦，要遏止所谓的这个恐怖情人，或者是呢一些跟追跟踪造成当事人的一个心理压力跟身心安全上的一个恐惧，是要来遏止这样的情形哦。这以上先说明哦。那我们也希望呢，以目前的法规，没有办法有效的遏止。比如说在家庭暴力防治法里面的家庭暴力的一个保护令，它是限于所谓的同居或是有婚姻关系等家庭关系以内的对象。而呢，社会秩序维护法呢，目前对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是一个行政裁法，我刚刚提过哦。所以呢，我们是希望呢，能够比照像美国在1990年代就有一个 anti-stalking law 哦，是有反追踪、反
跟踪的一个专法，而台湾目前没有。那我希望呢，征求我们本委员会各位委员的同意跟指导，请你们支持。那当然呢，我的修正案有需要修正再修正，或者是不周延之处，我也希望大家可以集思广益哦，来尽力来促成这个完善的修法，以保障所谓被跟踪、被跟追这样类似恐怖情人，而没有办法遏止，让所谓的被害人或者当事人呢心生恐惧，甚至有危害到的人身自由的安全等等这样的情况，我们希望未来的台湾社会能够有效的遏止这样子，保护我们的当事人，保护我们的不管是男性女性啊，只要被追踪、只要被跟踪的人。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陈怡杰委员提案说明。陈怡杰委员，对，我刚刚有看到他，哦，有进来哈，对。钟嘉宾有来吗？哦，好，都来了哈，好，好，没关系，陈怡杰委员先说明，对。OK。我已经念陈怡杰，和陈怡杰讲了三分钟了啦。陈委员来，阿卡来，阿哥回到等来，好，好不好？主席，各位同仁哦，本案。本席提案修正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5条，那我们是增订无故拨打报案专线，就是依警告之后如果无效的，我们就是得处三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12000块。那这主要是现行社会秩序维护第85条仅针对谎报灾害者予以适当的处罚哦，那却没有对无故拨打110造成战线的人去做这个罚则。然后这样的结果是除了增加，其实我们发现就是其实这样子接线会造成警务人员的困扰，然后有可能也会危害到真正民众想报案的一个权益。那本席过去其实有听到很多基层员警在抱怨，就是说常接到一些恶作剧的电话，那因为现在法规其实针对明确规范民众，他并没有去规范民众说他不可以乱打报案的专线，所以造成其实基层员警在处理一些事务的时候，其实常就接到电话，然后勤务量也增加哦。那这个我们这样子提案其实是有经过这个调查的，因为我们了解到底想要了解这个情形有多严重，其实有跟警政署去调相关的资料，那结果发现光是104年五月到104年12月在七个月内，全国各县市报案中心接到的报案电话没有派警力然后去处理的就高达1393320件，那其中骚扰电话就有13万多件，那谎报的案件就有1000多件，那酒醉的民众因为打过去的就18000多件，其实这个对我们来说都是无效的电话，那骚扰的电话将近就占了1/10。那这一份的调查其实还不包括其他地方警察局或派出所所接到的骚扰电话哦，所以依这个数据可以显示，其实民众去做打无故打110的这个骚扰的乱拨这个报案专线的情形是非常严重。那现在的消防法其实是已经有规定，你无缘无故去拨打火警的电话119，其实它已经有相关的罚则，但是对于无故拨打110的，其实目前并没有任何的规范哦。所以我们认为这个是制度上的一个问题，然后本来就应该要一体适用，所以不能说让民众觉得说，哎，打119要罚，可110却不用罚哦。那另外这边跟罗委员有一个比较稍稍不同的差别，就是我们在考量这个修法，其实有民众有反映说，那如果家里的小朋友有可能不小心打了，那或者是说真的是误打，那会不会发生就应该要马上被罚的这个状况？那我们比较不同的是，其实本席给予行政机关有更充裕的这个裁量权，应该要怎么说，就是说不是说你今天误打了然后我就立刻开罚，其实就是说经过线上的基层警员或者是行政人员已经有经过劝告，包括就是已经有警告说请你不要再乱打，就是有这样子一个行政程序，然后我们才有裁罚的这个权利。所以
本席想说这个修法呢，其实并不是鼓励警察机关去开罚，而是希望皆有皆增定的这个处罚，让基层接线的警察同仁有武器，可以让民众有警觉，其实不要再打骚扰的电话。那我们也希望说，让基层员警不要一直接到骚扰的电话，而好像延误到真正需要执行的一些勤务哦。那也希望说，这能对他们来说是多一项的吓阻民众的一个方式哦，不要让好像可以阻止这样的事情发生，不然好像他们没有任何办法可以解决这样的事情。那另外本席提案也慎重考量过，确实有可能发生误打，就是刚我们所说明的这个部分，或小孩乱打的这个状况，所以特别规定经警告后无效才能开罚。其实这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就跟罗委员提案有比较不同的地方。那因此不会有，就是也可以解决民众一些疑虑，就是说并不会因为这样的修法后让民众不敢再打报案电话的事情会发生哦。那最后本席其实认为说这个修法其实是必要的，所以希望委员能够委员同仁跟那个警察主管机关，就是警政署这边，能够站在基层员警的一个立场，然后一起支持这样的修法。谢谢。好，谢谢陈一杰委员的说明。接下来我们请钟嘉宾委员。哎，对不起，对不起，罗志正委员，对不起，嘿，罗志正委员。嗯。谢谢主席，还有我们同仁，还有内政部的代表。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5条哈，的确有一些不足的地方，尤其是在我们了解基层员警的需要之后，发现的确有很大的这个需要去补强跟改善的空间。根据我们从内政部调来的资料，虽然从2002年开始所谓的无效报案的这个投诉啊，从 48% 一直降到 35%， 但对于整个医院的负担来讲，超过三成是所谓的无效的拨打的案件。光看我们新北市啊，这是警政署的资料，光看我们新北市的部分，所谓的酒醉民众骚扰电话精神异常的比例就高达了将近7% 左右。换句话说，110无故拨打的情况是很严重的，造成基层警力的负担。我们算过，如果把这个换算成时间的话，一年将近有3个月的时间是在处理所谓的无故拨打110的专线。所以我们本席这边提出了一个所谓的社会秩序维护法的第85条加入第4款，叫无故拨打报案专线者，会跟上面一样，必须处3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12000以下的罚款的部分。那现在内政部的建议是要更严谨，好，或所谓的更周延，无故拨打110报案专线致妨碍公务遂行，经劝阻不听者。本席对这样的一个所谓比较周延的做法，会提出几个保留哈，或者说请内政部再思考一下，致妨碍公务进这个遂行，会不会让未来如果要提出诉讼的话，反而会增加了司法上的困扰？因为这个你们要举证哦，内政部要举证哦。可是我们在比照另外一个东西，消防法里面也没有加这个条件啊，只要无故拨打所谓火警电话者。所以这一块就要特别提醒啊，如果110专线必须加注那个条件，叫做致妨碍公务遂行，经劝阻不听者，才会构成那个所谓违法的要件。可是你们消防法里面只有无故拨火警电话者就构成那个要件了，事实上有给你更多裁量的空间啊。可是我现在担心就是说，如果依照你们现在提出来这个版本，还要加一个条件叫致妨碍公务遂行，那陈一杰委员那个只有经劝阻无效，警告，警告无效啊，到底哪个对你们在实际上在对这种无故拨打必须要加以司法来处理的时候，哪一个对你们来讲会比较好？请内政部好好思考一下，否则到时候你们到时候警察一天到晚叫到警察局，叫到那个检调单位去做取证的工作，你们会有很大的困扰啊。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是建议比照消防法里面的那个非常单纯的文字，就所谓无故拨打加个110没有意见了哈，110报案专线者就要比照上面3款除以罚款的部分呢，跟处罚的条款是一样的，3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12000以下是罚款。那至于钟嘉宾委那个，就是他的比照消防法，可他的罚款的范围是不一样的，好，那个程度是不一样的，会不会增加我们修改上的困难？等他要加一条，或这一条要这样写，所以我建议就是说，比照
对了，拍水了哈。我建议就是说，单纯一点点啊，就直接加入第四款，无故拨打报案专线者哈啊，来做一个修正啊。以上，希望各位委员能够支持，让我们基层员警啊，能够减轻他们勤务上的负担。尤其我们常讲啊，这个警力有限啊，民力无穷。但民力就算不能支持警力，但是不要造成警力的困扰。那这点我相信啊，内政部警政署也同样的意见，只不过说在条文上啊，可能我们希望能够更周一点，重点是要给行政机关有更多可以自己来裁量的空间，不要把自己给绑住了啊。以上请各位委员支持，谢谢。那接下来我们请钟嘉宾委员提案说明。主席、各位委员先进、各位列席的政府机关首长，大家早安。那我想时间宝贵，刚刚经过陈委员跟罗委员的说明啊，那我想呢，应该行政机关尤其警务同仁应该非常的感受到立法委员有看到了我们基层警力在应付110报案专线上的各种困扰，也希望说能让我们的警察同仁能够将警力用在最有效、民众最需要的地方。那刚刚呢已经听了陈委员跟罗委员的说明哦，我想我这里呢把我的提出来之前，我帮两位做个简单的归纳。陈委员刚刚有特别提到了要警告，当然是考量到说有时候拨打110报案专线，有些比如说是小朋友啦，他不希望因为这样子让家长担心，会让无心无意的民众包括孩童受到不必要的过当处罚，我想这样的考量是必要的。但是同时呢，我们罗委员也提出了他的修法的内容呢，是考量到说如果依我们目前内政部的一个书面看法的话，说要这个经制止劝阻无效哦，还要有证明说有造成公务的遂行，妨碍公务的遂行，那么这个举证责任由警务同仁来承担，恐怕会造成不必要的负荷。我觉得呢，在这考量到民众的权益跟考量到警力的负荷之间呢，我取一个平衡点啊，就是说目前呢，其实今天这个提案呢、早在消防法它的第36条第二款提出来之后，我们就发现了消防单位警消本是一家，消防单位已经正式了，而且呢他们已经提出了那时候的罚则呢是无故拨打啊119报案专线的时候呢，他的处罚呢是3000元到15000元，但是目前我们社会秩序维护法的罚则呢是拘留三日以下或3000到12000。那如果我们看一下哦，法律的横平性啊，规定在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5条呢，它的确针对的行为是比较严重的，包括它的第一款，公务人员依法执行职务以显然不当的言辞或行为相加，尚未达强迫胁迫或侮辱之程度，也就是说你对公务人员在依法执行勤务的时候呢，执行勤务的时候你用言辞啦或行动去相加，这个呢可能要达到要拘留三日以下。那如果公务人员在依法执行业务时呢，你聚众喧哗妨碍公务的执行，致碍公务之进行，这也是要妨碍到公务。第三个呢，故意向该公务员谎报灾害。那我想依警政署内政部的立场，当我们把无故拨打报案专线放进来的时候啊，跟前面三款它的情节的轻重显然有差别。所以呢，我想警政署的修正意见是认为说，可能要加上说有妨碍到公务的情况，类似到阻止妨碍到公务的遂行，比较跟前面三款比较接近。对于这样的见解呢，我是觉得呢是相当一致的，但是也会造成罗委员刚刚说的，你为了一个无故拨打报案专线还要去举证说他有妨碍到我公务的遂行，这个未免呢太麻烦了。所以我这边的简单的方法呢，直接增加一个第85条之一，把无故拨报案专线特别独立用85条之一准用消防法第36条第二款的规定，直接单独列明，那它的罚则呢就是3000到15000，也不用担心拘留三日，也不用担心损及到可能幼童啊无心的过失。那我最后呢还是再重申，我非常支持呢将无故拨打110报案专线这样的一个骚扰性的刻意的恶意的民众呢，应该要给他一个吓阻的效果。其实不见得是酒醉的啦，不见得是，因为我知道基层的员警啊，常常有些在社区里面他的精神状态上可能比较属于需要医疗协助的人呢，他有时候会重复的拨打110。那其实对于这样的民众呢，对于员警来讲，他也不忍心啊，
也不便说把它予以什么太强制性的处置，但是呢，它也造成了我们110报案专线的困扰。那这种情况之下，或许用85条之一3000元到12000元的罚款呢，可以15000元的罚款可以促使该等的行为能够受到一定的抑制，但是又不至于过重到拘留3日。那以上呢，这是我的修正版的主要内容。以上，请谢谢。好。谢谢钟嘉宾委员的说明。我们现在请内政部邱次长说明。主席、各位委员、女士先生、今天我们应邀就社会秩序维护法的这个修正案向各位提出报告我们感到非常荣幸。那么社会秩序维护法它是属于行政秩序法的法律的一种，那么从民国80年6月29日制定公布到今天前身它是违警罚法，对于各种刑法法律特别或专门行政处罚的规定之外它本身只是具有一种补充跟备位的普通法性质，但对于公共秩序跟社会安宁的维护有其不可磨灭的一个贡献。那么以下仅就各位委员的提案简单报告如下。首先是在增列无故拨打专案报案专线110的处罚的规定的部分，那么包括罗委员质证等19人，陈委员移检的16人，还有他们提出了就社会秩序维护法85条的修正案，那么钟委员嘉宾是提了16人提出85条之一的一个修正草案，那么我们的说明是如下：第一个，无故拨打110专线致妨碍公务遂行的行为，除了增加警务接线人员的困扰，妨碍紧急事件的处理，更有损害其他民众报案的一个权益的顾虑。那么目前整个政府依据消防法36条第二个规定，处罚无故拨打119火警电话的行为，但尚无法令得以据以处罚110报案专线这样的行为，我们是支持认为说应该要增列像这方面的一个处罚的规定。那么所以我们第三个就是内政部同意各位委员的提案的内容，但是因为我们所谓的报案专线目前政府机关里面相关法律有所谓报案专线的还有好多，包括像那个外籍劳工的逃逸或者新住民的服务专线，这些都有，所以我们认为说在这个法如果在增列第85条第4款的话，我们建议文字修正为无故拨打110报案专线致妨碍公务遂行经劝阻不听者。刚刚罗委员有提到说这个会不会增加我们行政部门举证的麻烦，我刚刚特别询问我们警政署的副署长，他说我们在110的报案专线里面所有的过程都会有录音，都会有录音下来，所以我们在处理上因为我们考量到民众有些就像小孩子有时候无故拨打电话这种事情也在所难免，那经过我们一道程序的一个规劝他不服的时候我们再来给予处罚似乎是比较妥适一点。第二个部分要跟各位人报告的是，在提高跟追行为的罚则跟增订被害人向法院申请保护令的机制这一部分，那么何委员、新存等22人提案修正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9条，并增订89条之一、89之2的部分条文，那么我们是认为说有些地方可以再斟酌一下我们说明如下：首先是司法院释字第689号解释，以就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9条第二款的规定，所谓跟追的定义，还有它处罚的要件跟适用的标准，做出了具有法律未接效力的详尽的解释，且现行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9条第二款的规定的保护法益范围，在个案实务操作上。比家庭暴力防治法更就是所谓的跟踪跟骚扰更为周延广泛。那么所以委员提案的修正内容，如果依照刑法优先的原则，本来就可以依照刑事程序追诉跟处罚，那么我们认为修正第89条规定是不是要再斟酌一下，这边我们可以再来做广泛的讨论。第二个就是考量到现行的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9条第二款的规定本身原籍具有暂时保护令的一个禁止规范的功能，无待被害人向法院申请即可持续用以保护被害人，凡符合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9条第二款规定要件者，即可由警察机关直接予以裁罚，迅速伸张正义，以惩效尤。那么第三点是，社会秩序维护法本质上为行政秩序法，那么这个是参照我们司法院689号解释跟666号解释的一个意旨来说明。那么民事保护令或防治令与社会秩序维护法在整体架构上分属不同的法律制度，两者各自独立自成体系，在性质及构成要件
执行程序、救济等各个层面上更大一齐去。那么如果提案委员的修正内容来通过的话，那么社会秩序维护法将准用刑事诉讼法之外，这个是就是我们的社会法92条一个参照。然后如果再准用家庭暴力防治法，那么同时在参照家暴法关于各类保护令制度的实务运作，保护令目前如果违反保护令的话，还可以处刑法3年以下有期徒刑。那这部分如何去做连结，在实务执行上后警察裁判在司法裁判还有警察的执法层面上居还有一些疑义去尚待厘清，所以我们建议在于审酌。以上报告敬请指教，并祝各位委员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好，那请问大机关要补充说明吗？如果没有补充说明，会询问谢段姐的，你请。没有，那个我会处理，我已经请他们再处理。我请他们再处理。好，好了，好了，好了。谢谢主席啊，那个是这样的啊，因为礼拜一刚大家有提到礼拜一的部分那个会刊的部分，那刚刚我看到的资料哈，现在明天的部分，只有前往9点集合之后哈，到10点20前往苗栗县政府，接下来10点半到12点都是综合座谈啊。那我是建议能不能在中午前把详细的行程提供给本委员会了，好不好？好，因为、那个、另外我也建议主席啦，这个后续上，因为其实到苗栗县政府也不知道看什么东西哈，那去了到底整个委员会带去要做什么样的？我觉得这一科以后还是要能够更详细一点，其实对委员会整体上运作会比较好。对，谢谢主席哈。因为有几位委员，我会要求他们再把那个更重要的再弄出来哈。好，那我们现在就是说明都完毕，没有其他机关有补充说明嘛哈？那现在就开始询答本会委员发言时间8+2，那非本会委员发言时间6+2，截止登记时间11点，请问各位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我们就开始质询。那我请林立场委员帮我主持一下哈，谢谢。林刚，你讲就给你拍破啊啦！来，那个请王昭顺委员。那我想请市长跟那个副署长哈。陈副署长，那个次长是，我想今天早上10点半，那个台南的自救会要到内政部去做一个抗争的活动，你知道吗？台南那个铁路东移的。这件事情我们政风室是有通报，有通报哈，所以你们知道他们要去哈。是。那我想这个案子大概从84年到96年，大概有一定程度的一个修正嘛，对不对？大概要被拆迁的土地增加了9.55公顷，你知道这件事吗？大体了解。大体了解哈。是。所以本席具体跟你做建议哈。第一个就是说，我们政党5月20号即将轮替。那我想政党轮替本来就是一个现在也等于是一个常态，但是其实对这个案子来讲其实是一个蛮大的一个改变。那本席了解说，我们在5月几号我们要内政部的都委会874次的会议要安排，是不是？目前专案小组已经完成审查，有提议说要提到都委会你们去做讨论，要提议哈。那这个案子从84年一直到96年，换句话讲有10几年的时间，本席是不是具体做建议？第一个，我们把都委会的时间延让新的部长开就任了之后再来处理，可以吗？这个意见我回去跟部长做报告。嘿，是。好，第二个就是铁路地下化是不是要东移的它才能够施作，或者东移它所增加的公益性等等必要性等等的整个的评估报告，我们请内政部再去做更详细，跟地方政府再做沟通，然后再请专家学者再来处理，可以吗？是，没问题，这本来就应该我们做的事。好，我希望这个部分能够在就新的部长上任哈，我们今天委员会我们在这里正式提出来，请市长回去能够反映哈，尤其是那个都委会的议程，我们要往后延哈。来，再来，我要请教那个。两位哈，其实这两天我看了很多的几件重要的新闻，怎么有一只那个小蚊子一直挥来挥去啊？真的就是我的眼睛还是？
我想这两天有几件事让我觉得百感交集，我想请问副署长，尤其是两件啦，第一件就是说我们送了，那天又从马来西亚是不是又送了一些，那天我记得应该是行政警察局的刘局长有打电话给我，那我不晓得我们刑事警察局什么时候掌握的那件事，就是他们又要送到大陆去，然后在整个的过程当中我们有没有去据理力争。请政署报告哈，有关于马来西亚这个案子哈，你们什么时候掌握的？刑事警察局什么时候掌握的？就是他们潜回的前一天。就是从潜回的前一天。潜回的前一天你们就知道。是。那你们没有再透过外交部去处理吗？有，我们都已经进了。所以这一次跟上一次就截然不同哈。那我们看新闻是好像是对岸有介入等等。那我们什么时候再过去那边再了解整个的状况跟华务部？向委员报告哈，有关于马来西亚国人前往被送到大陆这个案子哈，事实上我们治安机关完全全程的掌握到。那么之前总共事实上是有52位，那之前因为已经有20位已经到返回国内了。那么另外32位的部分，他们相关的市政啊，我们也都完全完成收证。其实只要他们一回来台湾来，我们马上可以给他具体。我们跟那上次回来的那些，你们收证了吗？已经有18人那个羁押了，然后2个人是现进甚至出境，我们已经都完成。18个人都羁押哈。那我想这个部分，尤其是我们看到整个的新闻媒体上告诉我们说，从2005年到现在，我们有6000多个诈骗集团的人成员从国外这样子一直送进来、送回来吗？这个数据大概数字有多少？那个副座，你这边能够清楚掌握的，目前整个诈骗案在国外犯案的有多少？送回来的已经送回来，从2005年到现在，大概送回来大概有多少？详细的数字。我报告一下，就是我们最近从100年一直到105年哈，对，总共两岸共打跨第三地犯罪的有38案，1974人，1974人。那这1974人送回来之后，有多少人在我们的法律的审判的过程当中有结案，而且他们现在怎么处理，结果是什么？这一部分的数据，我现在目上手上还没有。那个法务部有没有？那个检察官没有这个资料。我们请你们把这个资料给我们。你到前面来回答哈，因为来前面才会有录音哈。高委员，有关这个资料，我回去整理之后再提供给委员。好，再提供给我们委员会哈，有一份给我，一份给委员会。那本席想，你等一下走。本席想知道，他们说根据都是外面有很多的资料说，目前我们有掌握大概还有多少现在在海外诈骗的这些成员大概有多少？目前你们掌握的？高委员，这个我也需要回去收集资料之后再提供给委员。所以刑事警察局也没有，你们有掌握的？就是掌握他们在，对，就是现在已经在知道他们在海外，我们都有什么共达嘛，对不对？那我们所掌握的大概有多少？目前我们掌握的这个数据有没有做一个精确的一个统计了哈？那我知道说在共达在海外目前呢、还被拘留执行的总共有99个人，有被拘体的，拘留的。好，我希望你们把这些资料再整理一份，再送给委员会跟本席哈。那再来我要请教，因为这两天我们知道我们警察用警械，结果有一位就当时就停止5年嘛，对不对？副署长停止5年，然后停止5年的这个过程当中，我看了那个新闻，我自己都觉得很心酸。第一个停止5年，然后第二个他卖祖产去赔偿，然后第三个那个时间他去做甘地。我想请问警政署，在这段时间当中，我们没有给予协助吗？
为什么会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这是第一个我要问请教警政署哈。第二个，那一天署长讲说，你们用警械不用怕，有我在，他誓言当同仁的后盾，不要再让同仁孤单，他是这样讲嘛哈。我自己本身是警察宿舍出身的小孩，其实我看了这一段，我心里蛮感慨的。我想请教，我们的警察在用警械的过程当中，我们到今天为止，我们警政署有这些问题的时候，没有办法给他们协助吗？为什么要让他们去卖祖产，然后去当干地？为什么会是这样？报告委员哈，这个同仁啊，这个遭遇啊，很值得我们。我不是只有一个同仁的遭遇值得我们去同。我本席现在想要知道的就是说，我们警政署署长那天公告很灵哎，啊，到底你有真正要做警察同仁的后盾吗？你们有什么具体的办法要做警察的后盾？我们没有看到啊。是第一个就是公务员的部分呢，哈，警察是公务员的一部分。那公务人员保障法呢？公务人员因公涉讼啊，那我们啊会延聘律师哈，为他辩护，还有做必要的协助了哈。这是公务的部分哈。那在民间的部分呢，啊，也有一些副署长企业家因为这个事情哈，那个警察卖祖产，然后去当干地，那个时候你们知道吗？我是最近才知道了，但是我对啊，所以我想这个有点离谱哈。因为如果你告诉我说你们只是请一个律师，然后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企业界来支持，本席认为这件事不是企业界，企业界要支持这是额外的，我们自己的公务的公权力必须要协助。所以内政部包括内政部，我想这个部分我不知道你们有什么想法，有什么具体的做法，我们愿意去协助他们，让我们的警察人员能够感受到说我们政府支持他们，他们打击犯罪是有利的，而不是你在这里告诉我说啊，我们帮他请一个律师，然后有企业界去跟他协助，我想这不是我们要的啊，副署长。委员，那个其实感谢委员哈，对我们基层同仁警察的关心哈。那首先就是如何大胆正确的用枪，这个是需要经过教育训练的。当同仁发生有这个在射送上的问题的时候，这时候我们警政署应该出面来帮忙，这是我们一贯立场，我们一定后续会把它做得更好。我想不是你三句话跟我讲说后续你们要不要把它做好，因为我那天有听到，我有听到那个署长在讲，他说因公诉讼的后援。我们到底怎么做？我们到底有没有法？有没有法源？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你们警政署、内政部必须要帮我们警察同仁去做这一段的，而不是我们今天告诉你们跟我讲说，哦，我们要用什么方法去，然后去募款干什么？所以我看到那天看到这个新闻，我真的非常的难过。同时这两天我没有看到那个当时枪杀警察的14年，这是这个郑姓，这个什么郑姓者，今天新闻他放出来，那我们警察失去性命的那一段，我们要不要追？我想这个是对所有失去性命的警察人员，以及现在在执勤的警察人员，未来一个很大的一个压力跟恐慌，所以我们也要求警政署帮我们失去性命的警察讨回公道，不管是不是郑姓者犯案，或者还有其他人犯案，我们总是要把真相厘清，还给失去性命的警察一个公道，我觉得这是必要的，能不能帮忙他们去处理？谢谢委员，我们去做啊，我们会全力去做。哦，心寒嘛吧，副署长，哇，我伫遮甲你讲半波，啊！你甲我阴安呢？我怎啊讲袂落去？你敢知？好，所以我希望那个副署长，你们今天回去先去关心那个失去性命警察的家属，看他们的看法跟想法，或者还有什么新的事证。好，或许还有新的嫌疑人出来，也不一定。总是不可以失去一个性命，我们就装作没有看到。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想对警察的士气来讲
是会是一个非常严重的打击。哈，我希望副署长你回去跟署长讲，哈，虽然他今天给我请假，但是我希望还是能够做到。好，以上谢谢。是，谢谢。好，谢谢。下一位，我们请陈一杰委员。主席、各位同仁，有请副署长跟次长。陈委员好，副署长好哦。副署长，今天其实各大报的媒体的头版都是那个杀警死囚郑信哲这个部分嘛，哦，那关了14年获释，那对于5度判刑又获得再审。那副署长，我想了解一下，就是说警察同仁或者是警界对这个部分有什么样的一个想法吗？或者有什么样的一个态度？我个人的看法就是说，真正的凶手一定要把他绳之以法，但是当时因为时间也很久了，相关的证据都送给司法单位来做一个调查，那也经过好几次发回了再审了等等这些手续，那每一个认证用法都看法都不一样，那在这个警察立场，我们当然对司法的判决是予以尊重了，但是有新的证据的话，我们会这个全力再来检视，然后再送给这个司法单位这个辩案做一个参酌，谢谢。那次长呢？司法的就是一个正义的最后一道防线，我们也不能错抓坏人，也不能放纵好人，放纵了这些歹徒。那所以说我感觉来讲的话，所有的相关事证的提供，因为根据我们媒体的报道，我们当时案发时的同仁还是认为说第一时间的确是郑信这个嫌疑犯有开枪射击，那这部分的话我们可能要再深入一点，提供一些具体的事证供我们司法单位来侦处。所以其实次长跟副署长都认为还是要看证据说话嘛，对不对？还是要顾及到，因为毕竟我想警察同仁对警察同仁来说也有可能会有反弹的效果，如果说这个部分你应该也是认同嘛，对不对？也是担心警察同仁可能会反弹。那接下来我想请教的就是说，刚刚我们有提到就是署理刚有原则支持就是我们三位委员的提案嘛，针对就是误打110的这个部分。那基本上我比较想了解，像次长跟署长这边，原则上是比较支持什么样的一个方向，然后有哪一些还比较需要修正的，是不是可以请你们说明一下？跟委员报告，事实上刚那个钟嘉宾钟委员也有提到哈，我们为什么会说增加无故拨打110报案专线致妨碍公务经劝阻不听者哈，那么因为85条本身它就是一个妨碍公务的一个违规的一个规定哈，我们认为说在拨打这个专线的过程当中，其实有些人也不是故意，那有些可能是小孩子的一个状况，所以我们认为说哈，这个应该还是要有一个严重影响到妨碍公务的一个情形，我们才去处罚他。另外而且我们要提出规劝的一个作为哈，所以我们还是比较具体建议，因为这个条文字的内容我事前曾邀集相关单位包括我们法制单位做一个整体性的一个研议了。我们是建议说文字上还是把它定为说无故拨打110报案专线致妨害公务罪行经劝阻不停止，然后可以用3日以下的拘留跟15000元。所以基本上你们今天所提出来的一个想法其实都已经全盘的研拟过了嘛，齁，都已经讨论过了。那接下来就是想请教有关用枪的这警察用枪合法用枪的部分，因为署长最近有力挺就是有承诺就是要全力支持警察同仁大胆正确的用枪。那但大胆正确的用枪，如果今天假设好了，就是副署长你如果要开枪了，那怎么去认定所谓的大胆正确？就是最简单的基准到底是什么？因为刚刚你有回答，是不是说警察同仁都有受过教育的训练？可是教育现在没有用啊！教育它本来它存在的素质就是已经存在，这是它最基本的一个技能。但是它如何在用枪的当下，它的基准在哪里？你怎么告诉他说他是判断他是大胆正确的？我想警察的执法哈，要开枪是相当的不容易的哈。那在那一刹那之间要决定说要开枪还是不开枪啊，
那可能事后你这个状况啊，那检察官或者法官呢、啊，他是看着这个六法全书，然后来检视你的意思意好的动作啊，是不是啊妥当了、啊、哈？所以事实上，我们每一个员警啊，在用枪的时候都会有相当大的压力。所以有等一下，所以副署长，你觉得说，因目前其实员警在用枪的时候，其实都有身心惧怕的这种感觉。他都会事先来做一个衡量，没有必要啊，他不会去开枪啊。可是他衡量，有可能他有可能怕说，我今天如果打了，有可能报告写不完啊，对不对？或者是法院跑不完啊，然后如果我力挺的长官又不挺我，我到时候搞不好还会被革职啊。那你既然说现在署长都用心理战喊话说好，我支持你大胆用枪，正确的用枪，那你告诉我，刚听副署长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员警连执勤的人员，可能连他的基准在哪里，他都身心惧怕，他都会害怕用枪了。那面对所谓的怕被骂、怕被告、怕赔钱、怕连累长官，他不挺他，那他怎么办？接下来他要怎么办？你不是只有心战狠话而已，他实质的作为就是说，副组长，你可以告诉同仁应该要怎么做，不然的话，白道跟黑道的用枪基准差的十万八千里，对不对？歹徒要的是性命，我根本没有想这么多就下去了。那今天警察同仁在执勤的同时，他要想的这么多，那身为我们最高的警，就是警政署，你这个长官，是不是应该告诉同仁他应该要怎么做？总不能身心惧怕吧？对，这个跟委员报告了哈。就不管你平常的时候想法如何了，但是心中会有一个使命，在你需要开枪的时候，你很自然而然你就会决定会开枪。你像这个同仁，他发誓说他这辈子以后不开枪了，但是等到碰到同仁的生命啊受到威胁的时候，他也就是把枪开出去了。啊，所以这个是我们的一个使命了啊！你当警察就是要这样做。那至于委员所讲的正确不正确用枪呢，就是说，第一个你要维护的法益，跟你开枪以后所产生的效果，你要取得一个衡平的原则。啊，如果能够用其他的方法达到这个目的，那我们就不开枪。那如果没办法，那需要的时候我们会正确啊。啊，大胆的来使用枪支啊！谢谢。那次长，我想听看你的意见，因为刚刚就像我说的，黑道白道之间的用枪基准就差了十万八千里。那看来，如果依副署长这样的说法，就是说我开枪的同时，我要先思考，我这样子就是现在基层人员几乎或者是执勤的人员都开始身心惧怕，要想到这么多，对不对？那次长副次长，你认为呢？就是说，是不是未来违法的可能枪都随便开，但执法的枪可能都不敢开了？那这个部分到底要怎么解决？我包委员，开枪是一个很大的事情，那么每当换了欧亚的亏钱，所以我的意思说，这个事实上我们还是要把它当时何时可以用枪的那个所谓的标准的那个程序啊，跟那个这个条件啊，一定要律定的非常清楚。那相信我们警察同仁啊，在这么多年警察的教育过程当中，这个应该不会太离谱。我觉得社会上会关注的一些事情，应该都是偶尔会发生一个几个有一些争议上的一个事件了、啊。这部分我们是不是透过一些比较强化的教育的方式啊，让员警能够更熟悉用枪的时机跟对象？那这个我想我们后续。要把它做的。所以次长，你是不是在这里可以再次的，就是因为署长已经支持合理用枪了嘛？那现在基准，你们觉得教育训练，虽然你们认为执勤人员都有可能身心恐惧了，那次长是不是在这里也可以再给执勤人员或基层员警一个鼓励的想法或者说法？站在内政部跟警政署的立场，绝对支持员警适当的时机合理的用枪，而且大胆的用枪。但是我们也要考虑到可能用枪后续的一些相关的一些作为。那所有的标准的程序的建构，还有条件要件，我们应该把它建构好，这是我们一定会做得到的。所以你可以告诉他们，未来只要执勤正确，其实就不要怕被骂、怕被告，甚至怕赔钱、怕长官都不挺他们，这个都不需要怕。你们愿不愿意做他们的靠山？愿意。好，愿意，对他们要就这句话哦，就是我希望能够谨记，能够做永远执勤人员的这个靠山哦，那个基层员警的，跟执法人员。那接下来，另外对于在警察机关配备在枪械部分增加非致命武器的部分，这个是我们想跟你讨论，就是所谓用电击枪的部分，因为美欧的国家常常使用电击枪，那不知道副署长这边支不支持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因为我们是提出这样子的一个建议，支不支持，适不适合适用于在台湾？
包委，那谢谢委员的关心哈。事实上，我们是支持的，因为时代啊，还有不断的环境不断在变，科技也在进化。那歹徒的武器啊，也会做一个调整。那以前我们所谓的警棍呢、啊，大家观念上好像是木头做的，但事实上，电击棒也可以做电警棍的一种了哈。那这些我们要经过立法手续以后啊，再来实施。谢谢。所以，那次长这边呢？次长这边的态度呢？我们对于警械的使用哈，事实上一段时间都会固定去做检讨了哈。那至于说要不要开放所谓的电子枪还是电击枪哈，这类似这样的那个警械器具哈，我们会再来征询大家的意见，然后到最后再审慎做一个决定。我想最近我们可以有机会去做一个盘点。哦，那譬如说，为什么我要这样问？譬如说，用电击枪，你会不会认为说，像用这种非致命？因为就像刚我们所讨论的，有时候警察开枪，他会想到我会不会波及到无辜的民众？好，那如果今天我用了非致命的武器，譬如说电击枪这个部分，它是不是也可以避免警察有枪却不敢开的状况？譬如说我们发生说，哦，譬如要抓毒虫，然后警察在考虑可能市场很多人，我可能开枪会波及到别人，像这样子的部分，是不是可以解决这样的疑虑？委员说的是，这个的确可以克服一些这方面的问题，也许这方面是安全性比较高的，也比较不会发生有误伤别人的一个状况，这部分我们认真来检讨。所以请你们就是大力的，就是第一个也是维护基层原警执法原警的一个执勤的一个权益啦，我觉得那接下来也可以减少所谓到底要开枪不开枪的一个顾虑，所以这个部分我请你们就是积极的去推动，如果副署长跟次长都认为这是一个很好也可以做的这个方向，好不好？好，谢谢。OK， 谢谢好，谢谢，谢谢。接下来我们请徐增卫委员。哎，主席好。首先呢、啊，真的谢谢我们内政委员会哦，这个礼拜一排到花莲来考察行程哦，那真的也造成我们这个黄委员的困扰，真的是抱歉。不过这个因为考察的行程，其实第一个我们第一个行程是在马太安，第二个行程是在太巴朗。那其实这个考察行程，我们也不晓得原来太巴朗是有在办活动的，只是后大会会场打电话来说有点状况，所以我们就在。光复乡最大的这个，我们光复乡有两个最大的部落，一个是马太安，一个是太巴朗。那长期来，我们一直在为我们这两个部落一个风雨计划，还有一个祭祀广场来努力。所以这次真的谢谢我们招委，好、哦、这个让这个考察行程能够进行，那也能够顺利。当然，这个行程上有所变动，就是因为这个太巴朗部落因为正在做祭祀的仪典，那我们这么。一大行人过去也怕这个影响到我们祭祀的这个整个程序，所以就将这个变动到马太安，一起两个计划一起来做。那谢谢我们的招委，让这个整个运作非常的顺利，也让我们这个原民会还有我们所有的这个部落我们的族人都有充分表达意见沟通的时间。谢谢。那在这里哦，在这里本席还是谢谢这个我们这个警政同仁啊，警察同仁对于国家的这个治安哈、哦，给予人的生命安全最大的保障。那一直以来啊、我们请警政署好了，谢谢。好，一直以来这个我们警政人员哦，警员的人数一直不足，也没有办法补上哦。那所以呢，也发展了这个协勤民力，好，我们的义警民防，好，这个部分还有巡守一起加进来，让这个社会的治安，好，能够更加的周全。那本席想请教一下我们的副署长，我们到底我们所有的警察的警力哦，什么时候能补全？您给我的这个讯息是，我们在上一次的巡打里面，我们这个署里给我的也是扩大招训人力，增加招生名额。简化警察协勤项目，但是这些我们到底怎么样才能把全国的警力把它补全呢？是，请问陈副署长。啊，谢谢委员哈。是、哦，这个警察哦，这个退休的人数啊哈、哦，现在有稍微缓和一下哈、哦。另外，原来我们的法令规定啊，只有警察专科学校才能够训练啊，才能执行训练这一项工作。
所以呢，他那个教室有限，就没办法招收很多的这个学员啊。那现在我们已经啊修改相关的法令，把保一、保四、保五啊增加了这三个训练基地啊，所以目前的容训量啊比以前已经增加很多了哈、啊。那我们应该啊在这两三年内哈、啊，可以把整个啊这个必要的两三年内，那到底是两年？你现在加了保一、保四、保五，还有我们警察这个训练基地嘛？那整个就是。已经加大了，那到底我们在做评估的时候，我们到底有没有说，哎，我们现在今年要训练多少人员？我们多少？我们今年又退休多少？所以这样子才能把那个人力整个补全呐、啊。现在最大的容训量是2165人哈，那原来的容训量只有啊这个一百年的时候是1000多人哦，所以增加一倍了哈。所以因为警察也不能说一下子哈。你招收很多的这个人员，然后马上把这个缺额投入，是为什么？将来他也是一样，他们也是同一时间退休，哦，因为同一天进来就将来就同一时间退休，会造成更大的漏洞。另外、啊、老中青都要有，啊、大家用经验呐、啊、训练、啊、是传承、哦、所以这一部分呢、啊。我跟委员报告哈、哦，这个我们会尽快真的要尽速，因为其实这整个不但。这个协勤名利加进来，当然是大家这个很欢喜，在做服务，乐于服务。但是正式的警员的编制哈，还有这个补足，实在是还是必须的，因为这个警察同仁真的很辛苦。好，然后在这个其实，在超勤津贴的部分，我们拜托我们署里也给我们地方政府最大的支持。我想地方政府的财力都不是这么大，但是与这个。警察的超时津贴还是要拜托我们署里多加支持。那这个部分，您有关于所有的培训到什么？您计划大概什么时候我们警力能通通都补足？这个是不是给我们书面给招委，还有给我们的同仁，好吗？是 是，谢谢。好，谢谢。那第二页好了，我们现在无故拨打这个110的部分，哎。那个110的部分哦，我们在101年的时候是569，到今年是到104年是620。好，620万，其实它的数据是跳得非常快，非常大。那其实在这里，我们刚才很多的同仁也分享了说，这个我们消防法的部分在拨打119，如果这个误打或这个不就是这个有点这个去乱打，或随意或只是乐好玩去打这个部分，有刑罚有处罚的。那在这个部分，为了让我们的长期的警力不足，然后又不要让他们的这个工作量增加，造成他们所有的困扰的时候，我们在这个110的部分，我们是不是就有这个刑罚的法则呢？目前好像我们委员都有提出来，那您的看法呢？是这个在这个3000元以上、15000元以下跟消防法一样，还是说我们这个陈委员的这个是3日的拘留，哈，3日以下的拘留，12000元的罚款以下？您的看法是？跟委员报告哈，目前整个110报案的电话，就陈委员刚刚在图上那个数据所呈现的，大概有1/10左右是比较是无效的，或是民众。哎，故意的报来，但那个打到110那边的骚扰电话哈，我们认为这部分是严重影响勤务了。那至于我们是认为说，在社会秩序维护法里面增订一个处罚的规定，我们基本上是赞同的。刚刚我们报告里面已经有提出来，就是认为说无故拨打110电话，那致妨碍公务者，已经劝阻不听的话，我们就处，3日以下的拘留，还有所谓的3000元以上到12000元之间的那个罚款。是，这个是我们初步的意见。那么未来的话，其实事实上我们也是认为说。针对这部分的话，因为也有很多委员提到，其实小孩子有时候拨这种电话状况蛮频繁的，这个本席都了解，这个我们都应该要好的，那我们都方方面面考虑周全嘛，好不好？这个一体适用。那第二页好了，好，那请这个我们看一下哈，这个是这个在11个小时以前我们的一个脸书上，这个。我最近不停的更换放车地点，您还是有办法找到我的车，挂上您自以为的爱心收水，您这种行为让人厌恶讨厌，请停止您愚蠢的行为吧。请问这算不算我们的这个构成跟踪骚扰的行为？算。那这个跟踪骚扰其实不只是现在这一则，这是最近的这一则。我们从这个今年4月份，这个台南的男老师去跟踪我们的女药师长达300天，那个心理的折磨，以及这个104年
这个新北的黄小姐被她妹妹的前男友去跟踪了将近六年，我想这个心理上的压力，我想这个应该是非常非常大，而且这个每天就是疑神疑鬼的，都会变精神有点涣散。请问这个部分我们在法则上是如何？根据就陈委员在提案内容里面也有提到相关说明，现在目前妇女最恐惧的，全球妇女最担忧的三大的危险因子，第一个就是在家庭暴力，第二个就是性侵害，第三个就是跟踪骚扰这部分。那么跟踪骚扰这个行为，我是觉得说目前应该要积极处理，但是如果说指定在社会秩序维护法这么一个比较属于备位补充性的法律的状况之下，是不是足够？那么过去委员也曾经有提案过，是不是要制定专法来处理，比照家庭暴力防治法的方式，这个基本上我们是可以赞同的。所以这个专法我们现在还没有嘛？没有，还没有。好，那我们下一页好了。我们现在就是这一页，我们现在这个联合国的部分哦，60届妇女地位委员会他们在做跟踪，有关于这个部分，就是我们今天讨论的议题。刚才我们也说过家庭暴力、性侵害，还有跟踪骚扰。那其实社会秩序防治法、社会秩序维护法里面，其实它的这个量刑非常的轻，对不对？我们再下一页好了。所以呢，在这里呢，因为我们的性骚扰防治，这些法都是不是及时的，对不对？我们看性骚扰防治法这个部分也不是指家庭暴力防治法限制亲属关系，刑法的部分耗时间又要收证很困难，所以在这里啊，本席有提的一个案哦，就是参照家庭暴力防治法对于跟踪骚扰的定义哦，将跟踪及骚扰的形态明定在社会秩序维护法中。好，既然我们专法还没有形成，但是我们的法律必须及时来保护被跟踪的部分、骚扰的部分，所以补上我们其实这个法的不足，是不是在本席这个提案里面呢、哦？因为这个本席这个提案呢、啊，我看一下，本席这个今天是提我们这个修正动议的方式提出了，因为本席这个在做这个提案的时候，我们有请这个党团来这个签署不愿意签署不附议同意书的时候，因为有党团没有签，所以在这里这个本席提了修正动议的方式。那这个本席相信这个法是依照也是照顾到我们妇女，保障妇女，而且及时的齁、哦、及时的保障，所以在这里、哦、本席在这里请我们的这个同仁们能支持，因为这个法律不分蓝绿也不分这个政党哦，所以希望大家能支持。好，那我们再下一个好了。我们在这里还是要这谢谢我们的警政单位啦。这个因为现在已经便民了，我们警政单位有相当多的 APP 啊，像消防的部分我们有这个通报系统，警政的部分我们有这个通报系统齁、哦、这个非常的贴心，而且它的界面都非常简单。那但是有一个就是我们在警政的部分我们有警广嘛齁、哦我们有警广，那在对仪式的部分，在 APP 其实我们都有连结上，但是呢，现在我们唯一连结就是有台北分台，但是我们这个警广的部分，我们好像这个有一个总台，还有几个分台，8个还是9个分台，是不是说，因为这个不只是台北市会最遗失东西嘛，这个全国都会遗失，如果说能全部的分台通通把它整合起来，我想会更温馨，更让乡亲感觉到更好，好吗？好，谢谢，谢谢，谢主席。接下来我们请庄瑞雄委员。主席长，我请我们内政部邱次长、警政署的陈副署长。副署长。那季副局长啊，今天可以了。我先来请教一下那个次长了哈。次长，我要请教就是说，其实距离政权交接啊，虽然没有几天了、啊，是，但是我知道内政部一直有一个业务啊，我们一直。朝着分年分期去换发这个晶片的一个身份证啊，常常就一段时间我们就会看到这样的一个讯息，似乎这个业务啊好像也是次长你在督导啊，是我说过被签稿的，是到底你们规划的到底是几卡？
包围我们这个其实是一个复合式的晶片卡，除了身份证本身的内容以外，还可以连接其他相当它的晶片卡。那么我们出是外加、外加都可以加上去，随时可以加上来的，对，私人的部分都可以加，甚至以后在我们的金融业务部分都已经相关的条件配合成熟都可以加进来，所以我们那个是一个应用范围非常广泛的卡。所以你预计啊，那个容可以容许有政府爱多少卡进来把它加进来就可以，是多卡式的一个设计，就是等于就是说以后甚至所谓的那个金融卡各方面悠游卡都可以放在这里面去做储存的。所以这个晶片卡因为未来我们是认为说其实应该紧速的去发行，而且世界各国目前都是用电子身份证，很少像台湾这样来讲还有用那种传统身份证这种方式在做辨识的。啊，你不是说要去考，你不是说要去考察，考察了怎么？哎，这我没去，我不知道。是啊，不是谁去？是我们那个承办的单位的户政司司长。结论呢？结论是应该要做这件事啊。那现在这应该做，这整个潮流还有国际上那么多的国家在做，就像你讲的，没有用这个晶片卡是很奇怪的一件事。可是你注意去把它想想看，我们内政部也一直在讲说，那个自然人的凭证啊，要去拿健保卡这个部分，我相信到最后可能这些都要加进来了。嗯，没错，健保卡是本来我们规划里面最基本一定要纳入的。但是现在卫福部有一点不同意见，可能未来问题出在哪里了？你敢拿阿内闷着头一直在去设计啊？嗯，您几年要开瓦解呢？您阿内瓦解你要开瓦解呢？其实如果你讲几年，那起码预计跟他资本呐、啊，我们现在资本身份证几张？资本身份证就是现在那个14岁以上的成人都有身份证啊。他规定，他规定。千瓦班呢、啊？千瓦班。嗯。啊，你千瓦班，你起码几年瓦，你不瓦规定。我们当时晶片身份证的规划是大概2年到3年还还完成，那所需的经费大概要80几亿。八十几亿啊！你们这样分期这样在换的时候啊，你一年换一年换，那阿杰那不爱做一盖，写那公公美后事。你刚提到说是卫福部的问题喽，那请问卫福部的问题出在什么地方？这个我不晓得他那个卫福部的顾虑是什么了，因为他们的确有说他们目前的整个健保卡的系统建制的非常完整，那怕我们这时候再又加入这样要求他们并入我们这边了，可能在他们的行政作业上或者在执行上会。所以你那个多卡合一这个晶片卡，光健保卡的部分你就破局了。现在我们还在跟他那个协调当中了。现在啊，存不归纲呢，但是我相信你这个事务性的、啊。这个以后都还会在政府里面呢、啊，对这方面做出贡献呢、啊。我们520以后会积极的跟新部长报告，那就这部分的问题，我们再来找一个是不是有一个比较好的解决方法。那我再来请教一下我们那个副署长了哈，副署长。喂，你好。我看你们在对这个刚今天所提出来的110啊，啊，这类社会秩序维护法的修法的部分呢、啊，我突然有一点感慨啊。你冲一个有康不顺的，你那个警政署令的开始去认证，我在问你哦，这个诈骗很多啊，台湾人去给人家诈骗中国的，然后到外地去，然后诈骗全世界的，而且拍瞎拍名，也闹亏啊。可是呢，你们去讲说，这个12个星座里面，哪一些星座又是诈骗集团里面的眼中的一个大肥羊？这个我听了，我真的是吓了一跳呢。今天吴书记应该怎样吧？你不知道？你不知道这样？12星座上想 open， 知道吧？来，副局长，你什么星座？处女座。你处女座？哈，那恁警政署、行政警察局闯出来，你算就 open 呢？你是假巴的修言哦，真的这个有用吗？你给我解释清楚。什么去年最好骗的星座是射手座、天秤座、跟处女座，你就有科学根据不？你是一罗啊，现在蒙啥呀？来往住哪样呢？这个应该要统计吧？是谁说的？他这个可能就是根据被害人的那些资料。对了，阿林从这边出，他还想到这样。你哪里供料？那个财务次长，他搞不好以后设计那个身份证哦，他要给你设计你是什么星座的嘞？干嘛讲呢？你要有一个逻辑呀，你要传达什么啦？
你要告诉我你要传达什么？因为我看到这个我吓一跳。你们行政部门的 DVD 加工这个活动哦，我怕没有人来参与，我可能那个 data 要更多一点，啊，鼓励人来上网，哎，这个还通，啊，可是你做出这样的一个结论，哎，这惊人嘞。其实跟委员报告，我们的目的也是要提醒让社会大众去注意到这个问题的。你是被宣导反诈骗的对吧？你被宣导反诈骗，你说结论说讲什么？对射手座、天秤座、处女座，这样拢戆呆跟头，做搞红平去。你现在做不个你的结论都要变这类型，那好怪哦。所以我才觉得，我看到这样的报道以前，我会觉得说，哎，这很怪呢。你如果是在铺梗，这个可以认同啊。可是你们一个活动到最后，哎，母羊最难骗，那这个也很怪。你那数据有盖接不啦？就是我们现在像去年，我们有总共有被害的，就是21000多件嘛。您这有哪能较流行的，就是刷你们自己的存在感而已的。你都无聊，你知不知？你可以，你看我现在问你说，你认为你们做出来的统计出来的哪一个星座是最难骗，哪一个星座是最好骗？你立马不知道，哪重要你还不知道？那你做出来应该广为宣导才对啊！哦，你这是什么？你是哪一个星座？你这是被诈骗的一个危险族群哦，啊，特别施予保护啊！做这样的一个活动才有意义啊！不给你干不着呢？哎，这些我刚不顺的，这些安呢，人家唔好啦。但是我也突然去想到一个问题啊，我们今天讨论这个整个社会秩序维护吧，那个鬼来电那个最多啊，对不对？来了，唔恭维，好的，不说你应该记得想这嘛哦。可是你把它弄到这个，把它提升到修法来补这个漏洞，这当然就意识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啊。可是我反而要请问，你说消防法有这样的一个规定，有刑法有这样处罚的一个规定，那我们有没有去统计几年罚几件？消防的部分哈，过年才五件呢。啊，对对对，五件。哎，才五件呢。所以这个未雨绸缪是一个好事啊，但是有时候你说这个矫枉过正，你像我刚听到有人在论述的时候去谈到了。哇啦，都掉迄落什么的啊，精神异常啦、啊，或者啊，这酒啉烧酒醉啊，我反而要提出事情啊，这一些都未必你处罚得到嘞。是，其实这个真的举证不易啦。慢点慢点，举证不利，法令就明文就给你，这些行为是不罚的。你这当他是没有行为能力，或者精神陷入耗弱的时候，你别那个处罚。今天不要都处罚了。啊、反而修法是要去把这些人给加进来，这个立法这个我就觉得跟学理你有所冲突了。啊，当然补这个破网，我会觉得说大家都好事啊。可是你们提供给这个委员会的资料，我也觉得怪啊，我也不好意思去讲而已。那个统计成有效跟无效，那叫做无效。那个无效的话是指说我们没有派出警力的啦、啊、所以说嘛，那这个对整个修法来讲的话跟有效无效都无关呢、啊、打进去要处罚，不会因为我有派出警力他这个行为就比较可恶，搞不好你呆呆的你自己不会判断什么来，他派有人我就派，那跟有效无效未必有必然的一个因果关系啊。尤其像次长你刚提到啊，法律有明文规定，一年处罚五件，对吧？110弄上来他这样，110都是一般那个报案啊，刑案的部分，比如发生什么凶杀事件啊，或者是说有一些危害那个重要的交通的事故，都算，对吧？急难哪有啊？是交通哪有啊？治安哪有啊？啊，你讲119也是一样啊。很多都是我觉得都是一样的，你火灾啦、急难啦、救护啊。山顶的呀、啊，海底的呀、啊，哦，山崩去啊，马龙在攻击马龙119呢，你很难哦，很难去把这一些说刻意的、啊，去把它认为说他可恶，来把它给入罪，一年呢，我惊啊，所以当然我们会去感受到，
他可能是有一个法令上的一个缺漏啦，195而且那110不这么怪怪。可是如果照你这样讲的话，他哪要112咧，手机爱咧，这逻辑又不通了。对，像所以，我刚法律里面也特别提到是110专案专线。其实我们的报案专线非常多啊。是啊，你有那么多专线啊，你就都弄一个进来。好，不是说今天的提案不好，是应该是你们也要去想到说，那其他的你怎么办？因为这个是放在社会秩序维护法，所以我们思考到只能就我们业管的部分去做处理了。嗯，这类我干嘛应该你们要提出你们的。啊，你们的专业啦，来跟委员这边做一个参考。好，谢谢。我们接下来我们请李俊毅委员，李俊毅委员，那个咨询完我们休息十分钟哈。我把东西做我的毛黑啊，谢谢。嘿，啊，主席，各位先进，麻烦请内政部邱次长。请警政署副署长陈副署长。李委员好。两位好齁。我不请问水永远还要供啦齁。我今天只针对今天的主题齁跟各位讨论齁。来我们第一页来。其实今天所有的提案集中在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以后110的报案如果有谎报的话我们要纳入社会秩序维护法。没错吧。是。那你们内政部的态度是说比照消防法36条的规定你们同意办理。是这样，是哦。那衍生出来的问题，刚才那个庄委员有提到嘛，这个还需要注意嘛，对不对？他需更审慎一点。来，那第二个部分其实是讨论追踪狂哈、罚则过轻，所以希望援引这个家暴法里面的限制，是不是这样规定？是。对、就是。那对这个部分，内政部其实是态度比较保留的。对。好，那保留的原因不是说反对，我们是赞成的，只是说执行上要执行上会有一些问题跑出来嘛，对不对？那问题跑出来在哪里？好，我们一个一个来讨论嘛。第一个问题是定义的问题嘛，就是什么叫做所谓的追踪，什么叫做骚扰？那个次长，你对骚扰跟追踪的定义是什么？那个家庭暴力防治法的第二条有规定，已经有规定了。第二条有规范嘛？骚扰是什么意思嘛？对，那跟踪是什么意思嘛？没有错，完全都是抄这边的，都完全抄过来而已嘛，对不对？所以其实家庭暴力防治法里面就规定的非常清楚，什么叫做骚扰，什么叫做跟踪。那请问次长，什么叫跟追？跟追的话，根据司法院44689号的解释，是指尾随、盯梢、守候，哒哒哒，这么嘿。好，下一页。就这个嘛，是哦，跟追就是指尾随、盯梢、守候或其他类似的方式嘛，对不对？那我请教次长，有没有在这定义之外，在跟踪、骚扰跟跟追的定义之外，有没有？有没有类似用这样的方式的？我觉得68号解释已经蛮清楚的，很清楚了，已经够清楚了。我觉得这个东西就够了。我等一下提出来，还有一些你们规范不到的，是哦，还有一些你们规范不到的。那我们现在既然内政部决定好，我们。既然这个要引用这个家暴防治法，好，那会不会产生法律竞合的问题？的确会，会。那怎么处理？这个，所以说我们这个是因为是委员的提案，我们认为说这件事情还是要慎重一点，要多一些讨论。你们主要的顾虑在哪里？就是执行上，就像那个熊安的那个保护令的问题来讲，在家暴法里面是违反保护令的规定的话，还可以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那这个我们违反，如果说我们这个保护令发出来了，后续如何处理，根本没有一个适用的一个规定，所以只有准用的一个方式而已。现在有一个问题跑出来，就比如说保护令的部分，要不要申请保护令的部分？现在只有家暴法才可以保护令嘛，对不对？社会秩序维护法没有嘛？没有嘛，对不对？所以这里的提案会讨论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我让你们警察单位可以申请保护令，那事实上你们有一个问题跑出来了，这保护令到底怎么保护？是不是这样的问题？是这样的问题嘛？那但是这里哈、哦，你们提到一点，在你们报告里面说，社会秩序维护法跟这个所谓的家暴防治法，一个是行政法，一个是什么？一个是刑法，一个是刑事法啊、哦，所以概念不一样。对不对？是这个问题嘛？是。那我现在要问的问题是，如果社会秩序维护法没有所谓的保护令的话，那怎么处理？怎么做及时的保护？其实按照现行的规定，其实执行上是没有问题可以处理跟追这样的状况，只是说当事人愿不愿意报案，那么治安机关当然就会依这个规定来处理。那处罚的额度现在只有3000块嘛，不太够，这个刑度上都可以再讨论。那个次长，我们讨论一个案子了哈，这个案子发生在我个人身上，是哦，发生在我个人身上，在2006年到2008年之间，哎，你知道有红三军吧？
洪山也听过嘛，哈、哦。是。我当时在总统府上班嘛，所以我每天出来，我去搭捷运都有洪山军跟着我。那这样算不算跟追？如果按照我们八十九条现行的规定的话，应该要给他制止。制止。他不听的话，就算了。那我有去请教这个警察单位，警察单位说我们无法可管。那你们怎么处理？其实这个远景应该要受理了，把委员这个问题应该要把它做。我每天从总统府出来，他就开始跟着我。我走到二二八的这个捷运站，他也跟着我。到我上车以后才没有跟着我。啊，甚至有几次发生说我坐到哪里，他跟到哪里。那这样没办法受理吗？可以，应该要受理。那这个都不是我们所谓的恐怖情人哦，这个不是吧？不是的，我们今天讨论是因为恐怖情人而引发这些问题嘛？但是跟罪的部分，如果就现有的法规，就现有的社会秩序维护法，你们警察单位怎么处理？那个实务执行上，你要不要跟委员报告一下哈？你们经验来那个副署长，那个没来处理。第一个就是会劝导这个人不要再为劝导，港不港人啊？啊，不同人的话，每天都不同人，每天都穿红衣服啊，每天跟着我啊，那、啊、你怎么处理？对。那问当事人要不要报案？你们无法处理嘛？嗯，你们无法处理。如果不同的人呢、啊，事实上是很难处理的。对啊，啊，如果是同一个人，啊啊啊、像这种怎么处理啊？现在我们提出法案的修正，就是要解决问题啊、嗯，这个怎么处理？来下一个。所以社会秩序维护法其实这里有盲点嘛。第一个，你们没有保护令嘛？没有保护令的话，没有办法产生立即的及时的效果嘛？对不对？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像我刚才举的例子嘛，如果例子是这样的话，你们现在的社会秩序维护法根本无从处理起，没有错吧？是执行上非常困难。啊，你们准备怎么办？所以说跟委员报告，我们是认为说，如果真的这个跟踪骚扰这件事情，如果要把它做好的话，哈，应该要比照家暴法定一个专法来处理。因为社会秩序维护法现在的修正是这样哈。八十九条要罚3000元以下的罚锾或申诫，对不对？无正当理由跟追他人，经劝阻不听嘛，对不对？那无正当理由，他说有啊，我有正当理由啊，因为你在总统府上班，你就是阿扁贪腐集团的分子，我跟踪你，这样算不算正当理由？没有，这个没有合理必要性，这不接受。没有合理必要性嘛？对对，那这样的问题你们怎么解决？这个东西都每个事情都要去做个案的判断啊。所以现在就是社会秩序维护法到底有没有办法处理这些事情？来下一页。哦，来啊，其实问题就来了，就是刚刚所谓的家庭暴力防治法跟社会秩序维护法，你们认为这不同层次，一个是行政法，一个是刑法嘛，刑事法嘛，对不对？所以不能类比嘛。那现在提案委员他把家暴法的概念拿到这边来，那有关保护令的部分你们怎么处理？所以就更你们也是不处理嘛。不是不处理了，你们也是没有保护令嘛？是没有。那如果没有保护令的话，就像我刚才讲的，如果我现在有一个恐怖情人，我每天跟着你，你没有保护令的话，你还是无从解决嘛，没有错吧？只能处罚他，不然就是依规定就拘留他。拘留他，这个问题又来了。那拘留的部分是委员的提案，对对对对。现在拘留的问题是要拘留三天嘛？是，对不对？这委员的提案嘛？是。那拘留三天有没有涉及违宪的问题？这个你们有没有考虑过？的确，这个长期以来的问题、就是，所以这个问题是你们警政署要去思考，是你们内政部要去思考啊。碰到这些案例，碰到这些问题，到底怎么解决嘛？没有错吧？我没有看到你们的报告里面有写啊。这个才是真正的问题所在嘛。委员的提案当然跟着某一部分也许可以解决，但是产生这样的现实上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那还有一个问题，下面来，啊，在下面，好，我们这里看就好。社会秩序维护法事实上没有办法做及时的保护嘛，对不对？哦，性骚扰防治法也没有嘛。来，再下一页。现在唯一做得到的保护的只有家庭暴力防治法嘛，因为我有申请保护令嘛。那这你们要不要考虑嘛？这个你们要不要考虑嘛？因为现在能够做及时保护的只有家暴法嘛。啊，但是我如果不是家暴，家暴有一定的定义啊，我根本不知道这个人是谁啊，那怎么办？来，再下一页。那现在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这个是现在大家碰到的问题，这种骚扰不止恐怖情人而已，这种骚扰还可能包括电话或是网络，哦，比如说我的脸书一天到晚被人家贴这个广告，这是不是一种骚扰？对，所以定义要更清楚。对啊，所以这个怎么处理啊？是，这个是你们内政部的责任呢，所以你们必须把这个问题拿出来说，哎，这个我们怎么讨论，怎么解决？现在一大堆委员都碰到这个问题啊。因为我们的脸书越活跃，他贴广告的人就越多啊，那怎么处理？没有错吧？哦，那电话也是啊，骚扰广告一大堆啊，
哦，我是从来没有接过什么红档海力做过不来啊，我是没有这种接过这种啊。哇、哦，但是这个也是一种骚扰啊，没有错吧？那这个部分你们怎么处理？这个才是你们社会秩序维护法，你们应该把它统筹在内，应该怎么规范？没有错吧？是，谢谢委员。啊，你不是这样，下下来就来了嘛。来，再下一页，再下一页，再下一页。最后有一个问题哈，我要请教了。来，再下一页。如果我们对社会秩序维护法有所谓的人身保护令的问题，那我们现在有一个问题跑出来了。我们对新闻媒体朋友，他一天到晚跟拍我。他一天到晚跟拍我，当然我不够帅了，所以没有人拍啊。哦，也许张瑞雄都天天有人拍啊。那如果这样的话，他有没有办法申请保护令？那他如果申请保护令的话，会不会造成危害新闻自由的问题？是，这个才是你们真正应该考虑的嘛。所以，市长，我今天要告诉你的是什么？我不是说这个委员的提案不好，我也不是说这个委员提案怎么样。我现在要告诉你说，作为一个主管机关，你们应该把所有的问题检讨清楚，这个问题到底要怎么处理？是，哦，所以这个问题我现在通通举例给你们看啊，所有的案例你们现况通通没办法解决啊，所以这个问题才是真正内政部的工作，才是真正警政署的工作。面对所谓的骚扰，包括电话骚扰、电脑骚扰啊，面对所谓的恐怖情人，有关保护令到底要怎么处理，你们应该有个完整的计划提出来跟我们说明，我们才有办法来立法，没有错吧？是啊，谢谢委员的指教，这个其实打到问题核心。所以这个你们要针对的，你们要认真的去做这样的讨论，然后告诉我们到底方向怎么样，警政署现在可以处理什么嘛？啊，不是这样嘛，不是这样嘛，两天不过来，有啊，一零好，我们同意啊，但是大概会限制几通，五通，这个不是办法，谢谢。我们休息十分钟，哈。
我们继续开会哈。报告委员会，我想请也请委员大家帮忙哈，因为我们刚刚听了几位委员的答询，大概有几个条文是没有问题的，有几个条文可能会产生一定程度的一些问题。那待会如果在那个台下大家看看怎么样哈，我觉得可以过的我们来处理，不能过的我们就把它再另外处理，这样原则上这样处理好吗？哈，那接下来我们请赖瑞龙委员。好，谢谢主席啊，请那个邱次长跟陈副署长。赖委员好，哎，次长好，次长想请教一下哈，那个现在我刚好听到了，现在目前消防法部分无故拨火警电话的部分，刚刚听到是五件啊哈，是五件，那大概是什么样的状况？次长可不可以跟我们稍微分析一下？那个勤务中心那个主任，你说明这么多件，为什么挑了这五件来开罚？是，来请，哎，说明一下。是的，跟委员报告，我想一九长期来都是以服务出名了啊、哦。对，那民众跟民众生活息息相关。那去我们统计啊，虽然只有五件，但这开发的原因是什么？就是为什么这五件你们特别一定要把它开发？是，大部分话啊、都是啊，这个我们最主要是谎报火警或无故拨打电话嘛。是，比如说我们到现场去啊，啊，竟然啊、这个没有火没有烟这种情形，然后他是多次劝导以后啊，啊让。这本身让我们疲于奔命啊，这个啊消我们的警力。所以你们开罚的标准应该是以多次劝导了哈，就是发生过很多次了，而跟他劝导了，请他不要再打这种电话了，而还是打了。所以你们针对这五个应该是这样开罚出来的了。是恶意，哦，所以是恶意，而且持续劝导无效的部分了哈。是哦，我想他应该有一个准则在了，不然那个量其实应该是不少啊。但是为什么只开罚这五件？那好，那接下来我想请教一下哈，就是。市长了哈，那现在我们的报案的专线有哪些？除了1019专线啊，内政部来讲的话，就1019嘛，哈、嗯，那还有很多各部会设置的为民服务专线，我们移民署也有所谓的那个查缉那个相关逃逸外劳的一些相关的专线，这些都有，大概有我们那天初步盘点的就大概有十几个专线，有十几个，所以如果依照这样的来规范进来的话，这个报案专线全部进来的话，恐怕量是不少的、哦，不少，所以说我们认为说要只能锁定110，哦，所以那个部里面的看法其实锁定110了哈，110。这个部分，那因为19有19的规范在的哈，110，好、哦，那我想这个部分其实我也比较倾向是这样的看法了哈，因为确实如果你过度的去其实在取得一个平衡啦，一方面让警力的部分的消耗哈，包括遏止这些恶意的这些恶作剧的哈，或者是故意去的这个部分，我认为是应该要给它压制了哈，但是如果过度的去行政的空间有过大的话，去认定的话，那有可能会心生很多人，哎，我。这个不打这个电话，我要考虑到，哎，我们是不是打了？好，万一我报案的时候是有，而、啊、后来没有，那会不会到时候开罚回来，反而造成了大家心生恐惧而影响到了相关的报案的意愿或各方面？我觉得不见得是完全正面的了哈。是，所以我觉得这一块确实是要慎重来处理了哈。我觉得要取得一个平衡点，恐怕是比较妥适的一个做法哈。好，那再来我想请教了。其实我觉得大家也都认可，其实不应该让基层的。警力的这个负荷过重啦齁，就是一些人力上面。那我看了一下齁，NPA 署长室有做了一个粉丝专页了齁，我看他到今天有5万多个按赞，前几天也发了一个脸书也发了一个新闻说5万多个赞啦。副长你觉得这个部分做得怎么样？这个 NPA 署长室啊，我们远景啊，甚至有一般民众的反应的效果都相当的好。那五万多个赞不少哦，哈。其实刚刚我看这个我们委员会里面的委员，光立委本身哈、哦、要过5万个赞的也都不容易。你们怎么做到的？我想第一个就是不是用宣传的了哈、哦，就变成我们跟远景一种互动，找新的议题。有没有请远景要积极努力的去按赞？没有，绝对没有，没有这件事情，绝对没有。哎，好、哦，我。你知道有一个那个脸书叫做靠北警察，我知道脸书这个很有名啊，我想这应该是自发性的了，不会有人那个，我看他脸书按赞数有到8万多了啦，对对对，大概跟我们警察那个、嗯、我看了一下他的靠北警察里面其实有提到了，这个警察纷纷为了宣传治安绩效，警察纷纷变记者，包括里面很多人的提到说这个警察的专业被很多不务正业事情凌驾了，包括甚至于连台中市的公共关系承办人认为，他要
很多被要求去按赞，哦，那他们也认为很有感触啦，哦，就是被要求去做一些按赞的部分，包括曾经其中有一篇还提到说，云林某分局居然按赞的数量要列管甚至处分来威逼下属承办人，感觉荒谬不已。有没有这样的问题？包括这里有提到一个警察太闲了，每个分局都要抢按赞，现在怎样连按个赞也是绩效吗？太扯了，哦，我的意思是说，现在越来越多这件事情上面也许没有特别交代，但是在下面的部分，当你们在重视这些事情按赞的时候，很多的员警纷纷一直在按赞，这我们会注意，对，这样的做法其实也是在对基层的员警消耗他们的很大的一个，员警不应该从重要工作不应该在按赞这件事情啦，应该在维护整个治安或整个侦查相关的犯罪。按赞这件事情如果被列为是绩效或者是考核的一个点的话，我想这是非常不恰当的。副组长同意吗？同意。应不应该改进？我会回去了解，好，来改进。我还是要强调了，一个署长室的按赞数到五万多个，我相信绝对不是只是自愿性的按出五万多个赞，没那么容易啦。市长你认为呢？有没有那么容易？这个因为一般呢，因为他身份比较敏感了，因为是一个署长哈，啊，当然有一些那个公务人员当然就是会揣摩这些意思了哈，那也那个委员讲的事情是有可能的。对，但是有没有必要让这么多的员警花了这么多力气去按那个赞，到底绝对不能用行政上的要求去做这个事情，这个，如果你本身发自内心的愿意去按赞的，你因为喜欢某个歌手，你因为喜欢某个事件，你因为喜欢某个政治人物什么去按赞，那个我都 OK， 但是我觉得不要产生的是用任何的有胁迫或者是要求或者是按赞，甚至里面很多的刚这个靠北警察的这个脸书上面提到的很多是用刻意的，哦，甚至要绩效的要考核的，我认为那个就非常的不恰当了。是这个能不能请警政署回去的要求，这个不要为了绩效不要用这个方式去推广自己的一个脸书，我认为那是非常不恰当。警察不应该，警察该做的是非常多，也非常的辛苦，但是不应该做这件事情。其实不需要靠这个东西啦，如果你认真做事情的话，自然会得到。是啊，五万个赞有没有什么意义？其实坦白讲，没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啦。对，那为什么要？当然，跟民众的沟通这件事情是重要的，但是如果是透过自己人捧场、自己人捧场、自己人在推销按赞这件事情，我认为是失去了本意了，也不恰当。是。那委员所提的那个案、那个个案呢，我们去深入去了解一下，是不是有这回事？好，谢谢。那再来，我想请教的是哈，这个两岸共同打击犯罪这件事情了哈，后来部分其实也上次这个整个也派了一个团到大陆去了哈，去处理。那回来之后，我想确认这件事情，我们现在司法的互助的协议到底还有没有效益？2011年所建立起来的双方在第三地合作打击犯罪，事前、事中、事后先知会对方，并协同行动。对于人员的处理也是各自带回。这件事情到底还有没有效力？今天这件事情照理讲应该是按照是马来西亚这件事情发生以后，应该要通知我方，然后由我方各自带回。那会发生这种事情，说真的，我们也蛮遗憾的。对，那到底现在为止还有没有效力？这件事情还有没有效力？如果以现在马来西亚这件事情，看来人员好像没办法带回。显然，在共打这个合作机制上有一些漏洞，需要再去填补。我觉得这后续还是要再是漏洞吗？原来的运作上面看来没有问题啊。好像这个现象没有在这个两岸共打机制里面。所以是双方开始有人去改变了这一个运作的机制嘛？是这样吗？不能这样说，应该是制度上本身建构的并不完整，后续要再去把它修补。好，我想请教一下那个证据的取得这一块，好，这个次长这边后警署长、署长、副长，证据的取得包括肯雅案、包括马来西亚案的部分证据，我们取得回来了没？现在完全取得回来了，完全取得回来，所以台湾我们本身也有能力来侦办这些的犯罪、诈骗犯罪行为，绝对有能力嘛，哈。对，那为什么没办法依照整个这个司法互助协议当时2011年的精神移回来由我们来侦办，各自带回嘛？我们当时的精神上是各自带回嘛？是，包委员，这个其实有时候是国际现实的问题哈。那这个在这个整个是我们认为说，我们自己的小孩自己管教了，我们主张是应该还是那个我们的台湾人民应该全部回台受审。好，我当然我也认同这样的看法了哈。我想我还是提一下哈，在3月27号其实马来西亚案的时候，媒体已经揭露的，到4月21号法务部整个组团，但相关很多单位都去大陆来商讨，但是后来回来的时候，在4月21号的时候，这个
戴东丽副市长发出来的新闻稿里面，好、哦，他还提到的是肯亚跟马来西亚双方同意展开合作侦查。这个同意展开合作侦查这件事情就很诡异的啦，因为原先的案例其实就是有各自带回的。好，同意展开侦查，可是到了在往后的这个刑察局发出新闻稿啦，事实上后来是没有把人带回来了，好，马来西亚。但是后来法务部自己又再发了一个新闻稿，他在五月一号的时候是改由主任检察官孟玉梅好来发出来。好、哦，该次的商谈因时程短暂，未商谈任何关于马来西亚32名台籍人士个案的处理，显然是矛盾了、啊、哈。四月21号的时候，肯亚案跟马来西亚案在法务部的，请法务部代表一起上来说明。法务部的新闻稿里面讲到双方同意侦办这件事情，在四月21号讲到他在去大陆的时候有处理，到了五月1号的时候，他说没有商谈马来西亚案。法务部为什么前后矛盾、自私立场？包括后来的行政院也在白天的时候，在4月30号白天表达抗议，到了晚上就改口说我们正面看待陆方组团这件事情。是不是整个行政院包括法务部在整件事情上面是自私立场，自己原则自己在改变？那个法务部的代表能不能说明一下？报告委员，因为不知道委员要咨询这个问题，那我不是业管，那我可不可以容我回去反映一下好不好？下次我会再询问了哈。为什么四月二十一号的时候，你们的副司长，好，你们的戴东丽戴副司长说，肯亚案跟马来西亚案双方同意展开合作，人没带回来，但是至少表示那一次的去拜访的时候是有谈到这件事情，马来西亚案跟肯亚案，那后来为什么在五月一号的新闻稿改由你们的孟玉梅主任检察官发出来的新闻稿是说，这一次的商谈短暂，未有谈及任何马来西亚的，全台湾都很关注，立法院也高度关注。为什么法务的新闻稿反复？到底谁说谎？到底哪一个是骗人的？这个请回去法务查明，给本席一个报告，好吗？是，好，好，谢谢，谢谢主席，谢谢。接下来我们请洪忠义委员请送书面哈，林立禅委员。跟副署长陈副署长，林委员好，主席好，我们的 PPT 有放吗？待会等一下 ，OK 了哈，好。那个次长跟副署长，今天可能跟您讨论一下我们警察的用枪有阴影、有压力。那可能政府该做什么，那我们该怎么去解决这样子的争议嘛，针对这几项跟次长还有副署长讨论一下啦齁。那其实我们知道说上周在五一，就是五一劳动节的时候，很多我们劳动朋友、劳工朋友、劳工团体都走上街头去争取我们劳动的劳动权益嘛，对。那我们知道我们现在民众可以借由这种民族社会运动的状况下去争取自己的权益。那本次的我们内政委员会在审查我们的集会游行法，也把我们的所谓的我们的许可制改为报备制嘛，对。那已经松绑了很多，但立禅认为了齁，民众有不满，想要就是争取自己权益走上街头，可是呢我们的警察同仁呢，警察毛摸白的心思想要说都不敢走去街头跟人抗议，因为警察是我们的公仆，就算有不满也没办法上去街上集会游行嘛，对。那针对这个议题，其实立禅觉得说像我们觉得说事情在4月28号应该次长跟副署长知道，我们4月28号在桃园发生警察发现了一些吸毒现行犯嘛，想要就是现行犯发现被警察追了，但他就是要逃离嘛。那后来呢真的警察在追捕过程中，他真的撞到了我们的六岁的女童这个事件。那其实事情发生后，有很多很多民众觉得说警察是不是执法不力，觉得说啊
现场有也有员警在现场看到之后，那后来有在发表他的文章，他说其实他觉得蛮足艰苦诶，也很自责，因为警察我们号称是人民的保姆，可是他自己觉得他没有办法保护到人民，明明就事情这样子，可是他却不敢在那边开枪，因为他会有顾虑，那让嫌犯闯下这样子的大祸。那另外还有一个案例，就是我们看到的，上面就4月30号，那个俊宇，4月30号也有我们新北市的那个警局的侦查队的小队长，我们的那个涂小队长，他就是办理诈骗掳人案嘛。那因为同事，因为这件事情他开枪了，可是他却被他太太指责。那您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在这个在21年前，他也曾经开枪逮捕那个追车逮捕偷车贼嘛，结果呢那时候真的被那个嫌犯不治死亡了，他被判刑千万年。其实在这样的状况下，当然案例很多很多，立场没办法一一的去谈到啦齁，只是想说市长或我们警察代表还是我们副署长，您警察的执法现场，那您在现场有很多很多警察遇到现行犯时有很多顾虑，不敢开枪，然后内政部还是我们的那个警政署是否了解我们基础警察这样子的一些难处，不晓得您能体会吗？好，谢谢委员哈。当然我能体会了，因为我是也是从基层啊一直做上来的哈。对。那警察开枪啊，会面临很多问题哈，像桃园这个案子啊，那是等于是一个市级的地方啊，人车很多了哈。你要开枪啊，要考虑很多。所以就会有这两个嘛，就是到底执法不力，你不开枪执法不力。开枪了可能会面临执法过当，那对我们警察同仁来讲是两难啦，那拢是人啦，其实对他们来讲真的是我们如何去让我们的警察同仁在用枪过程中又可能会面临说还要赔偿，还要去卖房子才能来赔偿这件事情，您觉得说这样子包伟那个现在委员把它归纳成执法不力跟执法过当了哈，事实上还有第三种状况，也就是说那个执勤的员警在那个时候的氛围之下，他认为他这样做是最适当的了，不管是有开枪还是没有开枪，他认为说这样是最符合现场需要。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现在的所谓的枪械使用条例，不晓得副署长您知道有哪些吗？我们枪械使用条例。枪械是哪一方面？是开枪的时机还是枪械的种类？继续往下，我们要了解说，所谓那个警戒使用的条例里面会刊载很多很多嘛？对对对，包括7种嘛？对 对, 對，嘿，写得足清楚诶。是。可是实际在执行的时阵，真正有法度安尼吗？因为现场吼状况800种啦。嗯。那我们看一下下一页好了，我们看到现场在执行的警察面临这两个，我们来跟市长或副署长讨论一下。如果您面临我们的第4条第1款，什么叫做可以判定是非，就是非常的变故，真正念起来就了齿哎，那也很清楚。那怎么判定？请问您可以跟我分享一下吗？这个就是、我感觉上就是说非常变故这4个字是比较好像抽象一点的，那事实上就是说突发的事件呢，会用枪械啊，不可的时候啊，他会去用了、啊。像委员讲说那个板桥啊，那个他已经发誓说不开枪了，但是真的有状况发生的时候，他还是开枪了、啊。可是他开枪，其实他也心里有很大很大的压力，他要面临心理压力，要面临开枪完家人的责备，那可能某些的对假瓜西是，所以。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第4条的第5款，其实什么叫做有事实认为有危害之余，这个认定那个署长您真的是有具体的事实啊，认为说、哎、这可能产生危害哈、哦、之余的哈、哦，就是说不一定已经发生了，就有这可能了哈、哦。对，所以我们的用枪争议哈、哦、认定不同，
虽然副署长您谈的很多，但法官真的像您这样子认定吗？那法官在认定当中到底会认为说这样是 OK 吗？像我们在103年的业，我们的业业线对警员，对我们的是，对，那他对于这样子的现行犯，他开枪了，因为他开空鸣枪，结果他还是跑了，继续该开也大腿鸟，他就止血，就血流不止走了。走了之后，我们的警察呢被判刑，在去年年底就判刑了，三度判刑了。那我也知道，我们警政署真的也很关心，我们也召集了我们仅有募资的一个专款。可是您知道吗？这哈治标不治本啦。那所以呢，本席在这里也在现场，待会会提出一个临时提案，针对这一块，我们往下看，我们所谓的是否有考虑，我们市长或副署长，您是否我们再研拟一下如何保护我们的基础的警察用枪，不要让悲剧一再的发生。虽然大家常常说这个是个案，可是到底有多少个案？难道个案就可以这样牺牲吗？那我们的用枪警察用枪的鉴定委员会是否能去研拟把它成立起来，让我们警察在用枪开枪的时候，如果万一发生了有人受伤死亡还是财产损失的时候，我们就有一个委员会来认定。那也可以让法官有一个依据，因为这个议题很多团体一直在提，包括上个月也有很多我们警察可能一些团体来找立禅，针对这个事件，我们来研拟如何保护我们的警察在执法的时候，其实我们看似保护警察，其实也是保护我们善良的老百姓。就像4月28号那个事件，那个孩子是无辜的，那个家庭是无辜的，那个警察也是很自责，也是没办法。那个副署长或次长，您可以，我们可以承诺吗？报告委员哈，那个我们警政署陈署长啊，已经有开了几次会，也就是针对啊警察用枪鉴定委员会这个事情哦，已经开会决定啊要来施行啊，那相关的办法正在研拟当中。那也希望说我们警政署要提出官方，因为我一定会提案，因为我觉得对我们人民来讲是一个保障。其实保护警察在执法的时候一个权益跟保障，那也同时保护人民。那我觉得说这样子是应该要做的，再拜托您尽快好不好？应该好，谢谢。谢谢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古拉斯委员。不对呢，李坤哲委员不在，古拉斯委员。主席好，有请次长。委员好。次长好，今天我们要审的是社会秩序维护法，不过因为您很资深哦，那我想请问您，社会秩序维护法的前身是什么法？维警法法。维警法法。对，这个维警法法哦，如果用白话的概念我来解读，维警法法就是违反警察执行勤务的时候就要被罚的一部法，应该是这样吗？好，那民国80年的时候，我们废止了这一部法，重新订定社会秩序维护法。那么这两法也有这个互相这个接续的目的，最主要呢，也是因为其实大法官的释字251号其实是有解释的，因为旧的维警法法它违反宪法的精神，也限制了人身的自由。那几乎是警察国家，这民国30-40年定的法，警察国家才有的法，所以我们当然要给它废止。那整个的历史的背景应该是这样的嘛？是，好，没有错。那政府对人民的管制过于不及，其实都会引来民怨。例如说，我们今天就有委员说要修这个，如果有人这个无故拨打报案专线，应该要施以这个罚则。那个没有正当理由跟追的话呢，那到底应该要怎么解决呢？如果以无正当理由跟追的话，那我想请问次长，内政部的立场是什么？应该要如何解决？因为所有的报案电话我们都是有全程的去录音，那我们也不能随随便便就去处罚人民，一定要有相当的条件。所以因为85条基本上它本身是在妨害公务的状况之下所做的处罚，所以我们设定的条件就是说它必须要有妨害公务的状况。接下来我们有跟他劝阻，
他结果不接受，那我们才会开罚。啊，所以说基本上委员这个提案我们是赞成的。嗯，那如何在媒体的新闻自由跟社违法的管制之间取得平衡？不知道市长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就变成是在所谓的后续另外一个提案，就是跟追的这部分了。这部分的话其实是蛮困难的一件事情哈。所以那个在所谓的现行的跟追的规定，只是处罚3000块，只是有罚款，没有人身自由上的限制，没有拘留的问题。所以那个核心准会委员所这个提案是认为说，类似这样的问题可以比照家庭暴力防治法去建构一个所谓的保护令的制度。我们认为这个是可以思考的方向，但是不应该放在社会秩序维护法里面，应该建构一个专法来去处理所谓的追踪跟骚扰妇女这样行为的一个专责的法律来处理是比较妥适的。好，那回过头来跟您讨论这个议题之前呢，我中间要插播一个案例哈。那我要先请问，那政府可不可以无正当理由跟追人民？当然不行啊。当然不行哦。对，除非他这个是嫌疑犯，或者是有刑事上的那个有法律上明定可以执行的，我们才可以做啊。好，但您知道吗？本席在今年的3月26号哈，有一个行程。那我前往新竹五峰乡的时候，遇到了一个情况。那这情况呢，是被你们的远景跟追。你知道这件事情吗？哦，我也不了解。好，那我跟大家报告，我的行程当3月26号早上10点，我就到了新竹五峰乡的麦巴莱部落。11点就前进到了最后山最远的侠客罗部落，我都是要看朋友。到了下午大概4、5点的时候，我又从后山要下来，我抵达五赖教会。那天是基督徒的大节日，是复活节，所以刚好教堂里哦有很多人，那妇女正在准备晚餐，在插花。那我去拜访牧师，跟他打个招呼，要装饰教堂。那你们就看到这个是我在教会里面，但是这个场合其实是后来教会的牧师知道我来了，那他就请这个教会里的教友还有部落的一些意见领袖刚好也在现场的，就大家来座谈。那这个座谈大家看到委员来的，当然就这个就各抒己见嘛，当然就把他们的期待就告诉我，对我有很多期待。例如有人就提到这个族语教育啊应该怎么处理啊，有人说我们这个部落的道路怎么改善啊，他们很希望委员可以解决啊，观光农产运销怎么改善啊。那也有人提到内政部跟国防部在山区设置检查哨的问题引起民怨等等，就一并的都提出来。但我真的要说，我个人没有预期说我到教会里面拜访牧师会有这样的一个安排，那是我的私人的行程，所以只是去拜访一些朋友。后来就有一个这个非常温馨的小型的谈话会，而且是在室内哦，而且这个教堂是在2楼，是在复活节的前夕，刚好很多人。那我在强调哦，这是私人的行程。结果没有想到哦，在教堂里面聊天聊到一半哦，就有人走进来，我们都坐着，就有一个远景，那他也没有跟正在讲话的我打招呼。走进来之后呢，听我的助理说，他还问身边的人，刚好问到我的助理说，哎，这个人叫什么名字？这个正在讲话的委员叫什么名字？也就是说其实他甚至不知道，他可能接到任务，他可能甚至不知道我这个新科的委员的名字哦怎么念，所以他还要确认一下。然后他就开始讲电话，我们看到齁、哦、或者是拍照录影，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录影哦，因为只有他知道他有没有在录影，但是我知道他有照相。那我想请问市长，您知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我们的政府可以这样对人民吗？这个简直就是白色恐怖哈！我觉得这种事，这个是白色恐怖。这个我突然觉得有被你安慰到的感觉。对，我觉得这种东西是我们不允许的了哈。那相关的实际状况，我们来进行了解，再跟委员做一个清楚的一个报告跟说明。到520之前呢，其实现在都还是国民党执政，其实我很不愿意这样子讲哦。可是刚好就发生了，我就很难不去怀疑。为什么这个在野党的立委哦进入山区，而且是私人的行程，是拜访朋友聊天，最后在教会还是室内，还不是公开场合，在2楼还要走上楼梯到2楼，是牧师跟长老好心安排跟教友的非正式的聊天会，还有警察来照相，这到底是为什么？包委员，我刚我们副署长说哈。这个因为委员是立法委员的身份哈，好像我们地方的所有的远景委员去那边的话，大概都有时候都会时常去做一些说人身保护的一些相关的关切啦。我不晓得是状况是如何哈，但是你这边有了解那个委员这个情形吗？
先跟委员致个歉意的哈，抱歉，我原来不晓得这个事啊。刚刚委员在咨询的时候，我打电话问新竹县警察局的局长啊，他跟我讲说是，大概每一个委员进去哦，因为他们乡下地方啊，比较少这个大人物去，所以他们都会派远景哈，好，等于是保护。OK， 好，没关系，感谢两位副座哈。我告诉大家，当天其实我很错愕，因为这位远景也没有上前来跟我介绍他是谁。这个，我当时也还在台上讲话，讲完之后，其实我是想说，我赶快讲完要跟他换名片，但他已经离开了，他拍完照就走了。那后来呢？你们有给我两个理由，一个理由是说，就是刚才副座讲的要保护委员，但我要请问的是，其实我早上一大早就进后山，也没有来保护我。好，第二个理由是说想了解来关心的事情有没有警局可以协助的，但我要讲的是说我一大早远景也没有来保护我啊，我现在要访问你们，我上山到底会有什么危险，部落有多可怕多危险需要保护，这第一点。那后来呢，我们大概有跟警政所也稍微了解了一下，在过去这一年的确你们有两次有委员或是前立委哦，就是候选人进去山上，104年10月9号104年11号分别有一次，但是呢他们连同我这一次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我不晓得国民党的委员去哦有没有这样子哦，可是这几个我刚刚讲的这几个都不是国民党的委员，包括我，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远景都会事前问说你们这次来有没有讨论到五峰检查哨撤哨的问题，大家就是特别的担心会不会又有立法委员来，有没有人要这个陈抗，然后有没有又要再抗议要这个撤除检查哨的问题。我不知道副座这个次长哦，你们知不知道这个地方有这样的情况？这个程序上绝对是不对。如果说我们要了解说委员是不是有这样相关的意见的话，应该一开始就要跟委员表明你要来，他要跟你一起来了解这个事情。但是在事实上完全都没有哈。那真实的状况，我是觉得是不是请新竹那边去做一个检讨哈？那我是觉得基本上来讲，如果照委员刚刚描述的一个情形，我是认为是不恰当的。政府在原住民族地区设置检查哨，以社会安全或是维护国家安全为理由，限制原本就住在那里千百年的原住民进出，甚至还要出示证件，被当成小偷，当然会引起反弹。所以当然其实作为政府要好好的跟当地沟通嘛。其实作为立法委员也不过就是希望可以扮演这个桥梁，更何况我当天进去我就说其实是私人的行程，那么也不是主要要谈这一件事情，所以其实远景还特别前往打听，那我当然是非常的错愕。那我这边举的就是说，其实这只是一个例子，我举这个例子只是要告诉各位，如果内政部今天对于社会秩序维护法，对于我委员提出要增订89之1、89之2提出来的报告，你们写出来的报告是没有任何的想法，只有说自爱难行，然后没有明确的针对各式各样可能出现的问题，例如有没有可能违反言论自由、新闻自由，有没有可能现行法有可能要强害人身自由，没有多所分析，没有见解，没有在这个法律里面行政院版画出一条清楚的线来，只是一致的这个一味的说自爱难行，我想这个恐怕没有办法解决问题。我们希望内政部加油，同时520之前我还希望内政部可以把为什么我到五峰的私人行程还有警察要拍照收证的情况再交代清楚，因为说要保护委员，因为说要了解委员有什么协助的，这两个理由我不能接受。谢谢，谢谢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姚文智委员。主席，我想请今天是邱次长哈，有陈署长，谢谢。委员好。好，两位好，辛苦了哈。这个今天我们当然是讨论社会秩序维护法哈，那大概两项嘛哈，一项是大概针对报案的问题啊，一项是针对是不是跟追或者无正当理由哈，或者像刚刚 Glass 这样的遭遇啊，我们怎么样来处理啊？这个我先针对
这个报案的问题啊。这本席过去一向主张啊，就是我们整个政府的服务系统啊，像110、119这些，当然大家耳熟能详了啊。但是其他的这个其他的，不管是说医疗啦，或者是税务啦，各种咨询的服务，我们有很多的很多的专线啊。我在这里再重新再讲一遍，政府应该要提供一个非常简洁、便利啊，然后容易记的啊，这样的一个电话咨询或者是电话这个处理的系统啊，而不应该让民众要记1999啦，或者是什么，就很多不同的，大家都不断在想谐音在记啦，结果大家都没记啦，没记有一个后果啦。啊，我看了一下，我不晓得这个次长或者是副市长，等一下回答一下啊。我们在打110报案电话，有没有提供咨询的服务？完全是受理案件。那如果说就是说今天我可不可以说什么我那个？我来问你一个法律问题，说我家遭窃，然后这个怎么样抓小偷，或者是说小偷的罚则是怎样，可不可以打110？110是一个紧急性的电话，基本上我们不提供这个相关法律的咨询，是完全通单纯都是报案。所以如果来这里咨询，有算来乱的不？算不算？他如果说态度是合理的，我们要跟他委婉的做说明啊，这个当然不能说是乱了。来，那个副市长，你的意见呢？110的电话哈，那个打来的啊，每一个需求目的啊，这个很多元了哈。那只要在我们能力可及的范围啊，可以处理的啊，我们就帮他处理。那不行的，就会跟他解释不行，该其他机关的，我们移转其他机关来处理。那你不就这样，就是可以咨询咯？嗯，可以咨询咯。短的，你总是不能一下子。你们两位啊、是。我们今天在讨论说，如果无故哈、无故拨打电话，或者是不言语哈、来拨打这110跟119，显然我们的认知这是一个紧急的报案电话嘛，对不对？你们两个现在答复咨询可以啊、原则上是不行，但是我们的远景通常会做一个变通的，会跟他简短的来解释的啊。所以主要就是说，他不是恶意的来乱的啦。这个两位啊、这个今天跟我们这个讨论这个法则立法有相当大的关系耶，有相当大的关系啊。好、你哪去？坦白讲，你如果是这样的态度啊、你们知道？你知道咨询电话占你报案的比例多少？知道不知道？怎样不？这个、没有做统计啊，我们有是有派警力，还有未派警力。您拢唔知？有一些相关数据。那今天来讨论这个，你要面对的各种状况啊。好，今天我不是来谎报，我不是精神异常，我不是酒醉，但是我打了110，我来问你说，这个包伟，我没有看清楚哈、这第二页有一这个咨询服务哈、有239608件，是哪什么时候？就是我们统计资料是不是要给我们看一下？你提供给我的资料嘛？104年的5月到。我坦白讲了哈，林州修订的人，你们做首长的，现在都是常务文官的最高阶了。今天我们面对这个问题，要怎么处理？你对现状都没有掌握，这样来国会，这样可以吗？好，咨询电话总共占了13%啦，13%啊，这个远超过酒醉或者大家认为说的谎报。其实你提供给我的数字，谎报只有1400多通而已了。好，但是你们这个数字更奇怪的，你有一个其他，来我问你，你其他是什么？总共68万通，其他是什么意思？其他是什么意思？其他比如说打电话来不讲话，或者是小孩不讲话，就是前面啊，前面你都有啦。他分了10类嘛，哈、这里分了10类，在给委员的资料里面分了10类嘛。重复报案有26万件嘛，谎报有1411件。来，金泽署长是，所以你不要到该水，你这哈，这表示什么？这个市长，是这表示我现在我真的没有想到我会在这里卡住啊！我来问这个，本来是说来把这问题讲出来而已，结果这里面的状况吓你这，
然后你的统计，坦白讲，你第一你没掌握，第二你这个分类也莫名其妙，哦，预警无涉的六万多件，哦，然后其他的68万件，就从这个从2015年5月到现在4月，哦，到3月底的统计，有36%。所以我们今天讨论的法案是要解决，是要解决谎报、精神异常、不言语，哦，那些总共占128%，还是要解决你们搞不清楚的咨询，还是预警无涉，还是其他这中庸降被50%？我们是要解决50%的问题，还是要解决这个20%的问题？不是，应该是要解决那20%的问题。那其他50%的问题是不是问题？那个其实，因为老百姓有时候需要帮忙的话，在政府的立场的话，他打电话来跟我们，我们政府当然要提供服务啊。那我们是认为说，这无故去报案的这些民众没有正当理由，经过我们劝阻，他不接受了，我们才给予处罚。劝阻，就那是另外一个要劝阻的嘛，对不对？有人弄错了，没有恶意，啊，今天我们也没有说你没有恶意，我们就要罚你啊。今天我们是说你无故。啊，你有出什么状况啊？是你乌白乱，哦，还是你叫三顿卡？好，哦，这是第一种，第一个层次嘛。第二个层次，你把这里当作，啊，你把这里当作区公所，当作里民服务中心，当作立委的服务处来家猛逮鸡，也不可以嘛，对不对？对不对？你的统计里面还有一个叫重复报案，这很可能是大家热心嘛。今天在路上看到一件案，这个左邻右舍、东西南北，大家都打电话报案，这个我们可以理解嘛？这个就不是嘛？所以，欸，其实咱给他讨论这是很小的问题啊。坦白讲，我觉得今天哦排这样，但是他在日常生活发生啊，而且这复杂的状况，你哪弄，那不行哇，就干嘛怪怪哈，哦，真的很怪的，难怪，哦，欸，难怪常年这样子嘛。我给你们要你们这你们提供的资料嘛，从2013、2014、2015，啊，哦，这些没有派遣警力，就是打来以后你不必处理的，不必派警出动的，哎，竟然高达从47%、40%，哦，30%、40%，这是我们怎样了？次长，你知道国外有这样的比例吗？这个你有没有研究？我没有研究。这来，警政署有没有人有研究？那个跟委员报告哈。这个国外可能会比台湾哦，这个轻微很多了。为什么？我们这警政署的就是交通治安，还多了一项为民服务。那为民服务的范围是很宽的，所以只要在不影响。署长，你哪呢？吼，哎，我干嘛？无才，我跟你交情未歹，你今嘛搁你回这。你要把那个它的功能要。主要当然是报案的。这哦，我说交情是因为我们曾经同事过了，哦，但是你这样子认知哦。你们应该要宣导，或者我们在法律上给你支持。报案就是报案，咨询就是咨询。我刚刚开宗明义就讲了，你政府提供其他的服务有什么样的处理的方式？啊，包括这个专线要统一，或者是怎么样？这是整个政府应该要横向去协调的。哦，我已经讲了十几年了。哦，啊，但是。报案就是报案嘛，你观念要清楚嘛。那你们应该用各种方法，好，立法院用方法就是说你这乱报案，或者是拿来当咨询，你可能有一些，啊，你误会我们可以理解，但是你可能有些东西你要宣导或者是要处理嘛，要面对嘛。下面你给他讲，下面人家来打电话来，我们政府单位是服务机关，那难怪所有的事情都交给你嘛。那你要把所有的事情都交给110吗？你在管理嘛？那边他处理好这紧急报案电话，那这种数字能看吗？这种数字，我们国家竟然有大概都40%以上是打110，然后警察不必处理。那这110是干嘛？大家和稀泥，这样不对啦。哦，不对，我其实今天根本不是我咨询的重点，但是问到这里卡在这里。我主席，我时间可不可以多一点点？一分钟，你慢慢口，你陈其迈都给我问，给人家问到晚呢。好啦，其他的哈，那个我用讲了就好了哈。这个还是对那个
稍微看一下了，好看一下。先看那个麻州啦，麻州啊，这好，先看这个好了哈。科技的运用，我觉得你们参考看看哈，因为我看了警政署提供的 APP 啊，警政 APP 啊。第一哈，第一我们的通讯不一定完整的哈。第二，你们那个程序啊，好几个键，好几个键，你要好几你的警政 APP 啊，好几个键才会有视讯电话。我刚刚本来想试啦，后来想说不要啦，我又多了一通无聊的电话哈、哦，无聊的电话去占用你们的啊、哦，但是呢，危急的时候很多状况，啊、哦，像类似怎么样把这个功能弄做到哈、哦，立刻可以处理，是不是有吓阻的功能？我不知道啊、哦，你们研究一下。这第一个要急迫性啊、哦，立即性，第二个。这个不言语的处理啊，不言语的处理，那个美国麻州的做法，哎，放一下啊。传统的电话不言语的处理，有时候报案哦，有一些紧急状况，啊，那些状况是不是有案件啊或者其他方式处理啊？我觉得你们这些啊，这些都应该研究了哈、啊。就是说，他如果不讲话，很可能是歹徒压在旁边呢、啊，是有可能。好、啊。那你们说，我现在问你们，你们的做法都是打电话回去，打电话回去有时候不通，有时候他根本没办法，有时候电话根本被歹徒拿走了，啊、哦，这个是，刚刚那个是比较新的，啊，新的影像啦，或者是数位科技的做法，那这个是比较传统的做法，啊，回拨案件，啊，很多东西，我觉得哈、哦，我今天来问，我感觉您爱深入啦，特警政署。八位，刚刚那 on camera 那个我们署长有交代情报中心呢，在研究。啊，就是说，其实是一个真的不是，就是说我这样问一下啊，我感觉您不清楚，不清楚，整个警政几万大军这样对这个事情这样不清楚，啊、长期这样，啊，请你要注意。好了，队长出现。嗯，给三分钟给你的。现在请郑天才委员，郑天才委员，郑天才委员不在，我们请陈其迈委员。我们中午哈那个准备便当，休息了以后我们再继续哈。主席，各位同仁，我请教一下次长。委员好，这个次长好啊，因为这个剩下几天了、啊，这个马上这个要进行政权的一个交接啊。那我还是期许说，所有的我们部门的，不管是政务官啊，或者是事务官啊，都能够啊恪守本分啊，能够这个。努力到最后一天啊，这个都不能松懈啊。那我要讲这些话啊、也许是证言啦啊，但是也许是对你们的一些责备啦啊。因为我今天看到你们送来的这个口头报告里头啊，坦白讲是我是非常失望的啊，也认为说是非常的不及格的。你就大概是把这些委员的一些意见里面啊讲的一些理由，就把它直接就把它说这个不用修正啊，再斟酌啊。那部里面在执行这个有关跟监或者是骚扰啊，那甚至是这个所谓的这个相关的这些过去的一些什么恐怖情人，这个你们都没有针对说过去实务上发生的这些在。立法上的疏漏或者在行政上的一些错误啊，那提出你们具体的一个可行方案，譬如说是不是应该提出专法啊，那或者是说做什么样的一个啊、其他现行法令的一些修正，你们都没有提，那直接就把这些几个委员的一个意见呢、啊、你就打了几个耳光啊，那这个案件呢、啊、你们就这样好像今天你就要把它混过去
我觉得这个是非常不负责任的一个做法了哈、哦。那我先讲我的立场哦。这个在社会秩序维护法过去了哈、哦，它是从维警法法过来的，在戒严时期的维警法法到现行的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所以基本上社会秩序维护法当时啊在修正的过程里头，它有它特定的一个时空背景。坦白讲，啊，现行的社会秩序维护法里头是有很多违宪争议或者是违宪之余的一些条文，譬如说，它对于拘留的一个规定，啊，现行的按照宪法第八条，对于这个当你人被逮捕、拘禁、审问、处罚等等这些相关，或者是拘留等等这个部分啊，事实上它是有一个啊，当人进到国家机器里头，是有24小时的一个。的一个时间的一个限制嘛，所以我们被检察官抓到这个地检署哦，或者被警察局有犯罪嫌疑被警察移送到警察局，24小时要完成审讯嘛，对不对？完成侦查程序之后，那要这个交移送到管辖的法院。那假如在24小时之内，这个犯罪嫌疑人或者是被害人或者人民，他可以向这个管辖的这个法院申请提审嘛？这个是现行法令的一个规定嘛？那换句话说是什么？换句话说，不管你对人身自由的限制，在国家机器里头最长的时间就是24小时嘛，对不对？所以现行的修法里面，我们现行的社会秩序维护法里头，当时在大法官会议第166号的这个解释里头，7天被认为是违宪。那我们后来社会秩序维护法都把它改成5天。哦，我的意思是说，对人身自由的这个限制啦。哦，以超过24小时的这个拘留的这个部分，这个是有违宪之余的，所以社会秩序维护法，它基本上是一个有包括很多的一个处罚规定，是由警察机关定为对于人身自由的一个限制的一个裁决，这个是一个有违宪之余的一个法律，所以对于妇女人身自由的一个保护，我认为啦是应该要另定专法啦。不是在一个有违宪之余的法律里头，你在社会秩序维护法里头，你再去定一个对于妇女人权保障、人身自由保障的一个法律，把它搭在社会秩序维护法里头。我认为这个修法是牛头不对马嘴。我不晓得这个次长您的看法怎么样？完全赞同委员的意见哈。事实上，我们有关跟追行为这部分各国的立法例都是用刑法在做处理的哈，所以都是定专法。所以我们认为应该比照家庭暴力防治法定所谓跟追的一个专法来处置。所以我要求了哈，我要求我们的内政部了哈，你必须去整合其他的这个，包括这个社会的一些不同的一个意见团体啊。跟我们其他法务部等等去整合一个法令出来嘛，这个才是我们真正我们法务部要做，我们内政部要做的事情啊！你不是把这些委员的意见，这个批评的这个打了几个耳光，然后要放着就不做，好像这些事情是立委的事情。我们在行政里头发现了这些对于人权保障、对于这个人身保障等等这个部分有不同的法律竞合的时候，我们就是要主动立法，不是这样吗，市长？你同不同意？同意。好，那多久以后这个法可以送到我们立法院来？喂，给我们。还是你们认为没有立法的必要？你们这一个就讲说啊，这个不用修，那个不用修，那到底怎么做呢？跟委员报告，我们一直认为说，如果这件事情要处理的话，一定要订定专法。好，那我赞成订定专法。好，那仿照美国、日本等等这些其他国家的这个法律规定，哦，对于妇女的人身的这个保障，我觉得我们责无旁贷啊。3个月内把这个版本送到我们立法院可以吗？我们应该可以吧。我们来努力。好，这个是第一点。第二个哈，你们在这个说明里头啊，特别提到说，社会秩序维护法它是行政法啊，民事保护令它是这个民法的这个体系，这个两个啊这个法律体系互相竞合啊，所以在实务上会有这个。啊，这个有疑义或自爱难行，对不对？这个你们的意见嘛，对不对？那我就举几个例子给你听啊、哦。那国家赔偿法呢？它有没有法律竞合的问题？它是行政法，对不对？但是里面它也是有一些是准用民法的规定啊。有这个例子啊，不是没有啊。我们这边的意思应该是说，哈，我们社会秩序维护法基本上是准用刑事诉讼法，但是因为委员的提案里面又增加所谓家庭暴力防治法的准用规定，我知道，但是他讲得很清楚嘛，他是在保护令的体系里头，他是准用
民法的规定嘛，是这个没有什么不可以啊。我的意思说，你像家暴法，他也有准用这，他也有刑事的这个程序啊，他也有民事的程序啊，都他另定专法嘛，对不对？其他的除了国家赔偿法之外，像有一些包括说有关公务人员保险相关的大法官会的一个解释里头，也曾经以所谓的包括类似这个请求权时效的这个部分，它是规定在公务人员服务法或公务员抚恤法里面的规定，但是大法官会的解释说，哎啊，这个也可以准用这一个民事的一个程序啊。我的意思是说，即便它是行政法，但是在法律的其他的规定里头，条文的规定里头，它还是有部分的专章，或者是相部分的条文，它还是可以准用其他法律的一个程序规定。它并没有限制说啊，你这个行政法里头你就只能用行政法的一个规定，你就不能啊列专章或相关的几个条文里头去处理有关民法的一个规定。这个在法过去里头的相关的这个处理都有这些的规定啊，不是吗？是，我完全同意委员意见哈。那主要是因为罪行法定的这一块，在处罚的这部分，我们认为说用准用的方式比较不好啦，应该还是要用有法律上明确的规范是比较妥当的，对嘛？我们在乎的是这个东西，没有错嘛。所以你不应该去讲说啊，这个哦，在家暴法各实务上的运作，有时候哪里发挥预期功能，哈、哦，所以这个司法审判跟警察执行法院均有疑义无法治爱难行，这不是这样嘛？你应该要很清楚的告诉委员说你们的立法的意见。哦、你们给委员的参考，这个是要用另定专法的一个方式嘛，不是用这一种其他的这种牵拖的这个理由嘛。我好好的看了一下你们所讲的理由都不是理由嘛，过去都有这个例子嘛，对不对？所以我希望说这个部分能够尽速来做检讨啦、哦、那另外一个我要问一下执法的机关啦、哦、我们社会秩序违法执法机关、哦、我请教一下、哦、这几年、哦、这一个除了这个啊、这个新闻媒体的这个苹果日报的这个事件之外的哦，跟监或者是骚扰，哦，被处以3000以下的罚金的这个相关的这个规定，这个大概有几件？他说，去年有八件啊，去年有八件，去年有八件，对，啊，这几年的件数大概每年都有几件嘛，对不对？趋势怎么样？都有吗？都有吗？对，没有统计的，有。我们会后这个呈给委员看。是啊，啊，所以刚刚那个副市长你在讲说，这个可以用其他恐吓罪、恐吓为安罪、刑法的这个去办吗？他的样态符合吗？现行的法律规定可以就可以处理吗？有像那个骚扰了，用言语那个哦，这个没有办法处理啊，对不对？对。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你刚刚哦，我在听你在答复其他委员讲到说，啊，这个比较怎么心生恐惧之行为，这个根本都不是在今天讨论的范围里头嘛。今天讨论的最重要的重点是在跟监或者是骚扰嘛。是，你恐吓为安罪，刑法的305条，生命、自由、名誉、财产，哦，这个部分全部都不是在我们所谓的跟监跟骚扰的部分啊。所以这个为什么说我一直在强调说，这个必须是另定专法嘛。对不对？用专法的方式来解决大家刚刚所提到第一个违宪的这个问题嘛，很同意。那第二个，在一个法令竞合的这个部分，另定用专法的规定，可以把整个有关跟踪或者是骚扰这个部分做一个详细处罚规定嘛，对不对？那另外，刚刚大家委员所提到的这个适用的一个范围，也可以在那边一并做讨论嘛，好不好？我希望说，我们内政部在3个月内。哦，能够把这个版本，我们行政院的版本，赶快送到我们立法院来做审议。好，谢谢。谢谢。好，那好，谢谢哈。那我们现在休息40分钟吃便当。我都叫我讲啊，什么调皮耶？我妈的呀！没有，我们是休息吃便当，然后再继续。啊你也你也无先甲我打招呼，我都只已经宣布过了呢。唔是，我都只有宣布呢。我没有也，我们。没有那个各位委员哈，因为刚才我有宣布要休息的。那陈明委员现在到，我还是要征询委员的意见。我们延长10分钟，让陈明委员讲完。哎，不是10分钟哦，6+2哈，8分钟。我们延长8分钟，好，那我们再休息哈，谢谢。好，来吴启明了。不是，等一下，那个吴启明委员，我有看他是在后面。
他在很后面，如果要这样的话，我前面这边要全部都跳走，所以我可能对其他的委员不好意思。要不然的话，对，调换的话，你赶快去换那个陈罗伯，这样子对其他委员对。好，谢谢，好，谢谢主席，感谢主席啊。好，那是不是请处长？好，是啊，我想今天我们在讨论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哈，这个修正案啊，事实上，这虽然是委内算是一个很冷门的议题啊，但是是社会所关注的，所以我特别赶来哈，我想我也来请教了哈。我想现在我们内政部哈，到底有没有这个对于啊所谓社会秩序维护法？最近这三年来有违反我们社会秩序的这些案件，有没有做一个统计？有没有？我们是有这些资料，跟我就是说跟我们今天要讨论89条的这个有关的部分。刚我们纪副局长是说有没有简单的一个数字？去年是说只有8件啊，只有8件，对，只有8件吗？啊，对，只有8件吗？是8件吗？那么少吗？啊，是。我看我们现在社会哈，对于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要加重罚重罚哈，这个大概是有共识，因为现在好像媒体哈非常的关注哈，像台南这个男教师这个跟踪哈骚扰啊，这个女药师这种事件哈。还有，去年那个新北市一个黄小姐遭妹妹的这个前男友哈、跟踪骚扰哈、等等啦、我想这种事情哦很多，但是今天你说只有这个8件是吧？这个是指跟踪骚扰那部分，89条的。89条，对对啊，就是我们今天讨论的主要是89了哈，89之1、89之2嘛哈，那重点是在89条，那你这个。这个我们今天讨论的这89条，基本上它是行政法，没有错吧？是啊，没有。那今天你这个我们今天所提出来的这个修正的个条文内容，你有看过吗？看过啊，有看过。你同意现在这个条文内容吗？修正的条文内容吗？大方向我们是赞同了哈、但是我们认为说，其实哈，因为这个。跟踪骚扰这个行为，事实上在妇女的人身自由上哦，是很重要的一个课题，而且是最近联合国很关切的一个议题。那我们认为说，如果要管的话，应该订立一个专法来处理。刚刚陈委员也有这样的指教。不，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行政法嘛，哈、哦，这个我们主要是希望能够加重这个重罚而已。但是今天我们的修正内容哈、哦，就是内容我们看起来，这个包括这个经劝阻不听。祝生命、身体健康后，住有受严重影响者，哈、基本上这个部分好像跟我们这个刑法的部分就好像很相似了。那你们怎么以后怎么去做区分？所以说，那个4468号9689号已经解释过，你这个致身体、生命有重要影响的话，那个。大法官的意思是认为说，这个应该用刑事方面来处理，不应该用这个违警罚法的方式来处理。没错啊，所以今天如果说这个案如果说通过了以后，在未来在执行上是有困难的哦。会有困难，89条部分会有困难。那你今天你好像似乎就没有对案提出来哦。内政部有没有对案提出来？没有吧？陈委员特别要求我们说，希望在到现在为止你们没有提出对案呢、欸。我不知道说到底内政部现在是在摆烂，主要是事实上现在今天就是要审啊。那事实上我们看到这个是有很多的问题啊，对不对？你们以后我怎么跟刑法部分来做区分？未来执行上怎么去执行？还有你现在就是说，还有就是89之2，还要参照家暴法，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是，没错吧？没有错，那这个家暴法是民事特别法，那怎么又跟我们这个现在的行政法又怎么去？委员指教就是我们对这目前这个委员提案也还有点意见的地方，就是说这个要在你有意见，你有意见似乎都没有表达呢。到今天为止，我们在如果说我们今天是审查今天的这个法条内容的话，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的89之1、89之2这个内容的话，基本上是没有内政部所提出的这个对案呢。那没有对案的话，就是现在就是只有我们委员所提出的修正的一个条文内容而已啊。
那如果这个修正条款内容事实上有很多的问题是存在的啊，是没有办法。如果这个修正内容通过以后，你内政部以后怎么执行？你告诉我怎么执行啊？这个法如果这样定的话，是不太有办法执行的 没有办法，你怎么处理？没有办法，你怎么处理？所以这个处长，你们这样子对这个法条的审查的态度，对立法院要审查这个法条态度，事实上是相当的消极啊。啊，完全是对于这个问题好像都好像都认为，反正关台的李万里哪边同归结他们有无关呢？你们就似乎就是考，好像就是我被关门大吉啊，我要下台了啊！管你们未来你们怎么处理，是不是这样子态度？你们是不是这样的态度？不是，要不然你为什么？你告诉我为什么？我们也会遵照委员的提示方向哦，朝制定专法的方向来处理的啊。你们要不要重新要去提对案出来？会啊，我们会啊。为什么今天不提？因为哈，这个因为委员给我们报告时间，事实上是上礼拜五，我们才知道说要开这个委员会议了。好，那我们可能作业时间上哈，只能够做现行的版本的内容去做一个检讨检视。但是根据我们刚刚这么多的辩论跟质询询问的过程，我们可以理解，应该还是要制定专法。如果我们要处理那个跟踪骚扰这个问题的话，好，我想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提出这个修正哈？事实上是现在社会太需要哈、哦、保护这些弱势的哈、哦，尤其是一些弱势的女子哈、哦。我想这个法令上应该要好好的做一个修正啊，尤其是这个是内政部的主管的一个机关的哈、哦，所以在未来在实务上哈、哦，在运作上哈、哦，是不是能够顺利哈、哦？我想这是。对于内政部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所以，你们应该要严肃的去讨论去面对我们是要你们这个案你们要具体的讨论了以后，那么能够提出来我想现在的这个现行的这个法令确实是有太多的不周到。那修正的话，基本上我们委员有提出来，还有很多的一个法令上哈，事实上不相容哈。我想我刚刚也提过了哈。我想未来这个，怎么去跟这个我们的这个，这个家暴法哈，尤其是我们要增列保护令哈的部分，我想这个部分哈，确实是有很多的。这个要讨论的尤其是这个执行上是不是有问题有困难我想这些都是未来这个内政部应该提出来的。那请问内政部这一个今天如果说这个案如果没有办法继续讨论的话，那未来你们怎么办？未来怎么办？如果说我们提出这么多的问题，那在法令上还没有办法去做一个修正的话，未来你们怎么因应？是短期内如果说要立即可以可行上路的话，在于处罚的部分哈，额度的部分我们是赞同，但是在执行的方式上，是不是要用增加保护令的过这样的一个机制哈？这部分我们可能我们回去研究一下，是不是可能说可能要需要的话，我们再一段时间。处长，我想现在很清楚嘛哈，现在就是修法的这个程序上恐怕今天。也不可能完成了哈，那短期内也很难了。那我们是希望你们把这些所有的问题大家都在这里讨论呈现出来以后，你们要赶紧做一个补救，是，多谢主管，嗨，张啊，是。接下来。主席，好，请我们内政部处长。委员好。处长啊，针对社会秩序维护法，今天很多委员都在讨论，包括85条跟89条，一旦讲伫我内底通过，伫咱的方的110的谎报这个记录，非常的多谎报，以及因为咱的骚扰占了1/10。伫这种问题要安怎解决？尤其我曾经我嘛担任咱的消防，我都很清楚消防有一个消防法，消防法修订以后呢，会当讲伫咱新北市职能降低，所以伫这个部分，咱内政部是不是要赶紧来解决，卖去白白浪费真济咱的基层的警力？所以这内政部你要有作为啊！哦，伫这个部分，请咱处长来回答。是，
委员，这个代志要做好，除了处罚老百姓以外，其实咱刚刚诶委员嘛讲啊足清楚诶哦，阮诶宣导嘛做到无够，很多方面吼都要去做一个搭配，处罚不是唯一的路啦。好，那这方面的话，刚刚我们有分析过，大概谎报案件电话其实只有1411件。那其他都是精神异常、酒醉民众跟骚扰的电话，这个加起来才有到十分之一啦。对，光是骚扰的案件就占了18万件，这很恐怖呢。10个月来，我内底资料，10个月就已经占了18000件。是啊，所以讲伫这个部分，你无来解决，我请问，是安那消防员一通过，伊那唔卡119，要卡110呢？嗯。所以这个是民众，咱一定要有警惕。嗯。头这边咱会当用劝导，对你边唔听。就开化，是开化了后未通，就移送嘛。嗯，相信我民众，大家拢真守法。伊这个部分，袂用讲，伊精神异常，弄卡，现在也选择110，不选择119嘞。所以这是咱内政部一定要提出咱的方案出来。是。搁再来，咱拢真清楚，尤其呢，伫咱这方的报案，包括讲曾经伫顶一段期间我服务着。有个瘫痪连续，吼、哦、一天，来检举案件20遍，咱的警察爱走20遍，伫、嗯、这种情形下，要安怎来遏制？嗯，当然就是这个社违法的规定，应该跟他多进行采罚。对，所以这采罚一定是必要性，一定是要做的事情。但我是觉得我们也不能太无辜的让民众没有反答表达意见的机会哈。那所以这个适度上应该要经过劝阻的一个过程，如果无效，我们才可以采取这样的作为。对，因为哈，毕竟民众哈是真守法，但是一定要讲有喝止，吼，因讲袂当讲，因为有问题就是开110，吼，造成咱真侪基层吼因的压力。搁再来，我要也请问咱的处长，咱的警察伊的用枪械的正当性是如何？哎，这个吼，其实用枪的整个规个教育内底吼，警察教育那是足重要去保护。以头痕这个事情来讲的话，那个小妹妹那个当时会被撞死的话，并不带，是因为主要是考虑到那个巷道的环境太狭窄，所以远警不敢使用枪械。但是这个是不是有不足？假设今天换过一种情境，那里面是有歹徒要枪杀别人的时候，这时候我们警察要不要用枪？这个实际上的考量吼，都要透过很多的教育训练去做达成了。但是我们要给警察及同仁一个安心用枪的环境、啊，这个我们要先构起来。处长，伫这个部分吼，我爱替咱警察讲一句话。是，因为警察伫咱两个基层内底，因内底服务，大家压力拢非常大。拄到问题呢，尤其伫咱的行政署内政部，大家尽量卖出事，出了事，因家己爱去承担，甚至去用停职，甚至佮含当事者佮来赔偿，这拢是吼来自基层的声音。顶面的人，咱的高层，所以来替他们讲话。是、啊。所以哦，真侪基层的警员，因的声音就安那，尽量减一件。吼、哦，咱顶面伊就吼、哦、来要求，卖哦，尽量卖哦，长官困扰。但是这造成真侪基层因的士气也低落。这个部分，咱一定讲基层的警员，恁就是爱甲收听嘛，才会当讲伊好，只讲。未来在咱的治安，才会当讲大大的改善啊！是，阮做你停到底。好，在这个部分哦，啊，本身哦，啊嘛，要求咱的内政部一定要有作为哦，是，啊，包括咱的警政署，哦，谢谢。多谢委员。好。那个跟委员会报告哈，真的很抱歉，每一个委员都想要赶快讲一讲，因为很多委员会都在发言，所以我们还是在延长。你几分钟？6分钟好了哈，6分钟哈。现在请那个，刚才他只有3分钟了。好，我们请杨政武委员哈。谢谢主席啊。我们请那个次长还有署长，那个副署长，杨委好。次长好，副署长好。我想因为时间的关系哈，本席就非常简单的就本席所关心的这一个警政的问题稍微说一下。那个本席在上任以来大概关注了很多都是在我们警政的这个部分了哈。那我们也知道最近呢社会都很关注，就是我们这个发生了很多有关于我们远警用枪时机的这一个问题。
那我相信我们全国大约7万员警都是兢兢业业在守护国人的生命安全，而维护治安的最重要的工具就是配枪了哈。那在4月30号的时候，我想海山分局侦查小队长的事情大家已经很清楚，背景我就不再多说了哈。但是这里面让大家比较觉得很不忍的，就是一个我们的员警竟然曾经对自己说再也不用枪，然后是为了要执行这一个勤务跟公益才又破戒开枪。我想请问一下，我待会再问那个我们副署长，我先请教一下次长，对于一个员警，他既然自己在心里面跟自己对话说不再开枪，你觉得这是怎么样的情况？因为这个应该是过去的经验让他无法承受。哎，那这个过去的经验无法承受，当然我们不好坐下断论说是谁是谁非啦齁。但我想如果身为一个执法部门的员警，他执行他的任务，执行他的工作最重要的这一个工具，他却跟自己讲不再使用，我想这里面就出了很大的一个问题。而我更相信这绝对不是只是一个个案哦，这更不是只是一个个案。那除了4月30号这一个，我们看一下4月28号的时候这一个画面齁。来，这个我相信就是我们社会都很关注的这个小女孩被碾毙的这个画面了哈。那我们可以从这个画面看到哈，从这个画面里面可以看到，竟然是在这里拦检，然后拦检了之后，很好玩的就是一直拿警棍来敲窗户。你看右边这一个拿警棍在敲窗户，然后拿警棍敲窗户没有反应之后，就只能任由这一个车子他就往后退了，好，就只能任由往后退了。所以大家看到我上面写的叫荒腔走板啊，荒腔走板啊。好，我现在请副署长上来一下。副署长，你知道我说荒腔走板是什么意思？然后你看接下来画面要到了，就是在这里碾到的，就是在这里碾到的。好，你知道我说的荒腔走板是什么意思？是知啊，唔知你伫遐听头。我咧摇啦，哎，啊，讲看卖啊。就是委员认为说没有大胆的、正确的使用枪械。哎、欸，我是支持正确、大胆的使用，但是我跟你讲吼，你这个荒腔走板吼，有几个意思。第一个，你们员警，我们的执法同仁，在得不到社会的支持，得不到相关制度的支持，得不到舆论的支持。所以他们在整个用枪环境、执法环境上处在一种无所适从、荒腔走板。第二个，请侬荒废底下唔该赢啦，荒腔啦，侬荒废底下啦，啊、哦！所以我为什么说荒腔走板就是这个意思？哎，请侬荒废底下啦，唔该赢。你看画面都怎样？那从这个画面里面，我们就可以检讨几个事情。第一个，当然我相信我们的同仁在执勤的时候有他的考量，但是为什么选择？追踪了那么久之后，在这种闹区来做拦查拦检的动作，这首先就是要一个，我相信你们是专业，我不是啦，但是从我们来看，你为什么要选择在闹街像刚才那样的一个条件来做一个拦检的动作，而导致你投鼠忌器不敢开枪？你们不敢开枪射轮胎是因为怕流弹会波及到其他的人嘛？那这就涉及到你拦检的这一个技巧了、啊、你为什么选择这样的一个地方，这样的一个时间，同时就只用一个警棍这样敲敲敲就放任他这样走？我相信在执法技巧上有很多在这个案例上可以改进的，但这不是我要讲的重点哈。我今天要讲的重点是，你知道我们一年啊，近十年来每年因为员警枪械使用不当遭到行政惩处或判刑的案件总共有几件，你知道吗？身为我们警政的主管，不要说你们有多少同仁被惩处，你不晓得哦。惩处的话，行政惩处或者是判刑，有两件，有两件。十年来两件，你想我请坐他讲哦。哎，想我请坐他讲啊。我再给你一次机会。行政惩处跟判刑呢？判刑你要分开啊。判刑啊，真审情形。啊，因为时间，我刚才有拜托主席说我时间简短，我直接跟你讲哈。近十年来，从1995年到104年。因员警枪械使用不当而遭到行政惩处或判刑的案件，总共有92件，人数高达96人。那个有遗失
换句话说，每年有将近十位员警或实践因为开枪而遭到处分或判刑，这个比例是很高的哦。哎呀，你收得好呗？包伟，那个你刚刚讲那个92件哈，里面有一些枪弹遗失的哈，或者是管理的部分的那个惩处了哈。所以如果把这一部分扣掉，真正使用枪械哈啊不当行政的惩处还有判刑的，一共是49个案子。好，49个案例啊，将近50个案例啊。对对 对, 对。这个比例不可谓不高啊。是吗？那你们作为主管，你们对于这么多的同仁每年因为使用警戒而遭受到这样的处分，当然我们不能说里面同仁都没有瑕疵，或许也有个案同仁有瑕疵，但是从这个数字来看，整体我们这个社会还有我们主管机关还有制度给予我们的员警执法的环境是相对恶劣的，你认不认同？没有错。认同。那认同你们有没有在这么多的案例后面去研拟什么改善的方法？我想最近哈，我们因为这个使用枪械案子啊，开了好几个会议哈，比如说这个成立啊这个员警使用枪械的鉴定小组啊，那另外也就是说成立啊员警啊使用枪械啊这个射送的时候啊，我们能够没有关系，这个你事后再补充了哈。现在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本席简单的讲，其实刚才我讲的这些案例里面，其中占大众的是高雄市啦，对不对？好，那我最后再补充一个，就是说我想本席建议是警政署应该研议修改警械使用条例送到立法院来审议，同时要比照医疗事故鉴定委员会或者是车辆的行车事故鉴定委员会，以后如果说发生类似争议的时候，不是仅凭着法官他在法院上以及检察官他所做的这些相关的司法作为我们就来据以判刑，应该是有一个类似像警械使用的鉴定委员会，那以后在这些处理相关争议的时候必须经过这个警械使用的鉴定委员会来作为一个判断跟鉴定，借重专家学者来了解事实，这样子我相信我们的员警在执勤上才能够给国人更大的一个保障，你认同吗？是，同意，谢谢。好，那我也希望我们朝这个方向来努力，谢谢。好，谢谢杨委员哈，那个我征求委员会同意哈，我们休息40分钟好不好？还是杨委员那边几点钟要被休息分？40分钟哈，那早上大家在谈明天要考察的行程哦。这边大概我刚刚算了一下这个时间跟那个议程，其实有大概有30几个案，明天要去讨论。那苗栗的这个地形啊，跟这个花莲有点像，就是有一个山线，有一个海线，所以我们等一下再请这个那个秘书处把这个行程的时间哈，就在路上的时间稍微再做一个调试。那尽量不要说全部都在那个路上，好不好？那我们休息40分钟。那个40分钟以后，我们继续开会，谢谢。1:10好，1:10开会好。对对，先生。天意，你记得有没有？天意，你自己的有没有拿？我们继续开会哈，接下来我们请叶怡君委员，叶怡君委员不在，请萧美琴委员，萧美琴委员不在，黄伟哲委员不在，郑应鹏委员不在，郑宝清委员不在，
赵振宇委员、赵振宇委员、赵振宇委员不在，徐永明委员、徐永明委员、徐永明委员不在，吴思瑶委员、吴思瑶委员、吴思瑶委员不在，赖世宝委员、赖世宝委员、赖世宝委员不在，卢秀燕委员、卢秀燕委员、卢秀燕委员不在，吴志阳委员、吴志阳委员、吴志阳委员不在，陈廷辉委员、陈廷辉委员、陈廷辉委员不在，江启臣委员、江启臣委员、江启臣委员不在，简东明委员、简东明委员、简东明委员不在，王惠美委员、王惠美委员、王惠美委员不在，蒋乃馨委员、蒋乃馨委员、蒋乃馨委员不在，林进宪委员、林进宪委员、林进宪委员不在，严宽恒委员、严宽恒委员、严宽恒委员不在，管碧玲委员、管碧玲委员、管碧玲委员不在，马文君委员、马文君委员、马文君委员不在，陈赖素美委员、陈赖素美委员、陈赖素美委员不在，何新存委员、何新存委员、何新存委员不在，李义林委员、李义林委员、李义林委员不在，陈欧博委员、陈欧博委员、陈欧委员，张立善委员、张立善委员、张立善委员不在，陈欧博委员、陈欧博委员、陈欧博委员不在，尤美女委员、尤美女委员、尤美女委员不在，罗志正委员、罗志正委员、罗志正委员不在，刘兆豪委员、刘兆，没有钟嘉宾呢、啊。庄嘉宾刚已经念过，啊，哦，你拿，啊，庄嘉宾委员、庄嘉宾委员、庄嘉宾委员不在，刘兆豪委员、刘兆豪委员、刘兆豪委员不在，然后刘邱志伟委员、邱志伟委员、邱志伟委员不在，那我想，所有登记发言委员除不在场外，其余都已经发言完毕，行答结束，委员洪忠义、江启臣、习曾为赵天麟所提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单位另予书面答复。本日会议委员所提质询未及答复的部分，亦请另予书面答复。哎，我的包包给我一下好吗？然后我们现在进行法案处理，请先读《社会秩序维护法》的条文及修正动议，先读以后就进行协商处理。委员罗志正等十九人提案，第八十五条增列第四款，四无故拨打报案专线，其余维持现行法条文。委员陈怡杰等十六人提案，增列第八十五条增列第四款，四无故拨打报案专线，经警告后无效者，其余维持现行法条文。委员钟嘉宾等十六人提案，第八十五条之一。无故拨报案专线者，准用消防法第三十六条第二款。委员何新存等二十二人提案，第八十九条前文修正为：有下列各款行为之一，处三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三万元以下罚锾。第一款维持现行法条文，第二款修正为：无正当理由跟踪骚扰他人，经劝阻不听，致生命、身体、健康或自由受严重影响者，增列第二项，前项锁定跟踪，只以任何人员、工具、设备或其他方法持续性监视、跟追之行为，骚扰只对同一对象反复为打扰、警告、嘲弄或辱骂他人之言语、动作或制造使人心生畏怖情境之行为。委员何新存等二十二人提案，第八十九条之一前条第一项第二款之被害人，得向法院申请通常保护令、暂时保护令，法院于审理终结后，任有跟踪骚扰之事实且有必要者，应依申请或依职权核发包括下列内容之通常保护令：一、禁止相对人对于被害人为骚扰、接触、跟踪、通话、通信或其他非必要之联络行为；二、命相对人远离下列场所特定距离：被害人之住居所、学校、工作场所或其他被害人或其特定家庭成员经常出入之特定场所。委员何新存等二十二人提案，第八十九条之二，法院核发暂时保护令，得不经审理程序，法院核发暂时保护令，
得依申请或依职权核发前条第二项各款之命令，有关保护令之申请及执行，本法未规定者，准用家庭暴力防治法相关规定。委员尤美女等四人修正动议，第八十九条前文修正为有下列各款行为之一，处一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12000元以下罚锾。第一款维持现行法条文，第二款修正为无正当理由以尾随、盯梢、守候或其他类似方式持续接近他人或及时知悉他人行踪，经劝阻不听，对其生命、身体健康或自由构成侵扰之余者。委员徐增卫等三人修正动议，第八十九条前文修正为有左列各款行为之一者，处三日以下拘留，并处新台币30000元以上60000元以下罚锾，其情节重大者，得加重拘留至5日。第一款维持现行法条文，第二款修正为无正当理由以人员、车辆、工具、设备、电子通讯或其他方法持续性监视、跟追或掌握他人行踪之及活动及其他相类之举止，经劝阻不听者。第三款无正当理由以任何打扰、警告、嘲弄或辱骂他人之言语、动作或制造使人生畏怖情境之行为及其他相类之举止者，宣读完毕。那我们就那个，我们就进行协商了哈。那我要请这个行政单位，我想那个条文里面大概有几项是可以修的，好，就那个啊，有几项是必须要做那个专法的。那我想就这个部分我们来处理哈。那早上那个李委员早上提出会议询问吗？不是，就是那个行程，我们的行程。对，那因为早上有几位委员特别提到行程的问题哈，那我们刚才已经，其实他们提出来的案子有非常的多哈，那我们大概在这个整个的过程里头呢，因为苗栗的地区啊哈，就是有一条是山线，有一条是海线，然后泰山呢、啊、又非常的远，如果走一趟泰山大概要。要一个多小时吧，泰山乡啊，泰安嘛，泰安要一个多小时嘛，两个多小时，来回要4个小时嘛，哈，所以我们一直在整合这样子的一个行程哈，那也跟委员会做报告。刚才我也去拿了其他委员会的去考察行程哈，包括交通委员会，他们也是在3月22日，也是在前一天才通知，而且地点都是另行通知。我想我把这个也给我们委员会。他们特别提出来给我看哈，那我想我们会很负责任的把明天的行程，包括还有一个什么外籍移工的问题哈，所以我想，我们可能要算一下时间，然后把车程时间都弄上去，再把完整的在下班以前一定会弄得很完整。现在有了吗？哦，好，那我们就报告一下好了啊。我们大概是9点是到移民署的苗栗的移民署哈，然后我们借县政府的大礼堂，大概谈一些县政府的一些议题哈。那泰安乡的部分，我们就请他到县政府来，好，我们请他们过来。然后客家文再来下午是到客家文化发展中心，那整个的行程大约是这样。那也请我们委员会发给我们所有的委员，好不好？好，那大概各委员应该没有什么疑虑的吧？那我们就开始进行协商。主席，不好意思啊，这个对这个行程没有意见，而是能让我们表达一下意思。表达什么意思？表达我们对这个非常注意啊。好，好啊，来啊，来。嗯。今晚是会议，请问我们。哎，对。那交到那个张委员，刚才那个。啊，主席，各位先进哈。其实内政委员会对向来排考察，我们都没有太多的意见。
那这个本来就是彼此尊重，那特别如果有委员需要到他该选区的去考察，我们也都彼此尊重了哈。但是有两个原则，我请一定要遵守。第一个部分就是说，不是内政委员会督导的项目，这不应该是我们考察的范围。好，所以这个一定要遵守，就是说，除了原民会、内政部或其他相关单位，一定要跟所有的考察项目，一定要跟我们内政委员会所监督的范围有关呐。如果不在这里面，其实都不太适合哈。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各委员如果有各自的需求或是干嘛，要求各单位去补助啊，干嘛哈，请不要拉内政委员会去做背书，哦，你自己去处理这些事情，不要拉内政委员会考察的时候去做背书，这是我们两个坚持的原则啊，拜托大家配合办理，谢谢。我想我们内政委员会大概都坚持这样的一个的立场哈，那我们也希望我们不管哪一个委员会，大概未来在考察上面都应该要按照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做哈，我们一定会坚守这个方向，那我们就开始协商哈，好不好？那也请那个行政单位，我们可以修的我们今天把它完成，不能修要那用专法的我们再处理，好不好？好，一条还是一条一条来吗？好，好，那我们现在就第85条哈，大概罗委员的提案，还有陈怡杰委员的提案，就是，执行公务，拨打无故拨打专线的部分了哈。好，那我们请内政部跟警政署说明第85条修正有问题吗？好，我们建议说无故拨打哈报案专线110哈，然后就是致妨碍公务，然后有所谓的就是这个经劝阻无效者。说明好不好？现在所有的报案电话非常多，我们只能够处理那个110。消防法的文字是这个，不是写119。对，写的是119。说无故拨打119火警电话，消防法的条文是这样。那个，您的意思是说，把说你要写119吗？因为现在消防法不是写119。我们是讲110。不是的，我知道消防法没有写119。那你们这边是说，因为我们不拨打119，所以这边写110，消防法没有写110。如果不写的话，就会说范围被扩了。我只是提出来。我觉得还是要写比较好，因为现在报案专线。那主席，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可不可以把110就改成警察机关的报案专线，好不好？你就把它限定，因为你说有可能报案专线不只就110嘛，那我们就只要针对警察机关的报案专线，就变成说无故拨打警察机关的报案专线是妨碍公务，对，对，好不好？这样好不好？有报案专线了，对，好，没关系，我们用报案专线，这样好不好？我们把它修改成无故拨打报案专线是妨害公务。无故拨打警察机关，你们写一个完整的文字出来好不好？来，那个麻烦你们写，这个是下一个，谢谢。对，无故拨打警察报案专线，致妨碍公务遂行，经劝阻不听者，第四款这样修改好不好？各位委员，各位委员，他是要无故拨打，没有意义哈，那我们就修改通过哈。消防法只要
播就可以了，没有说要说我就想说很像我那一只啊，对对对，那我们要评估清楚，清楚才可以跟委员说明白，这个不要随便建议，没有问题，里面除了那个发言专线，上山的警察发言专线里面，警察机关报呢，专线还有六厘米。警察机关就是警察，那也不行。比这个是最主要是为了就是基层人员或者是执勤的时候，对啊，就是骚扰或者是，对啊，好不好？所以应该是原意是这样啊，是不是就用？好，那我们就按照刚才这样修改通过哈。好，主席，我们有意见哈。谁有意见？我有意见，我有意见。哦、okay, 好。来，这个《社会秩序维护法》八十五条的部分有两个部分哈。第一个部分就是无故拨打专线致妨碍公务，这个妨碍公务的定义其实会有问题啦。那消防三十六条的修正哈，它其实就是你只要是无故拨打，它就必须受处罚。所以我们反而是要应该给我们的这个基层单位哈，有更广阔的空间来处理啦。所以我建议这一条，如果以这个罗志政委员的部分来处理的话，就是无故拨打报案专线。那最多就是加经劝导无效这样，然后就应该处罚了。好，这是第一个部分。那第二个部分，原来八十五条的部分有一个处三日以下拘留，这个我一直对这个有意见。好，是不是我们利用今天一并把它改掉？哈，处拘留或新台币12000元以下这罚款。好，拘留三日那个已经涉及有违宪不违宪的问题了。那个主席，各位说明一下。那个刚才在修法议旨的时候，我已经讲得很清楚，就是说政署这边要真的想清楚，因为你加了一个说妨碍公务之这个罪行，这个举证的责任最后会在你们身上哦。到时候为了要去起诉这样的人，到时候你们要花很多的时间成本在这一方面。顶多啦哈，就是刚才陈建仪委员介绍的，陈建仪委员介绍建议的就是说顶多是加一个所谓警告无效啦。否则的话到时候你们这个取证方面会有很大的困难。另外一个就是说消防法部分的确就这么简单，无故拨打那个消防这个专线。那这个是不是要同步，还是说只有你们这个比较反而比较严，那个是比较松的？那个主席这边我们补充说明一下啦，因为我们基本上如果依我们这样修的话，我们是说我们不是希望说要鼓励警察机关去开罚，或者界定这个处罚，让基层接线的警察同仁有更多的工作，而是他至少是有一个武器可以威吓民众说你不要去打这样骚扰的电话。那所以基本上，因为如果刚刚罗委员刚刚所说的，就是说那如果小孩乱打嘞，对不对？那所以我们的提案里面是有说，我们是经过劝阻之后，而且我们是给行政机关更宽限的裁量权。那没关系，那是不是就那如果是有这样的疑虑，我觉得那我们的也可以依我们的提案。对，那等一下哈，我再请教那个，我们请警政署说明哈。刚才那个委员提到说要把处三天的拘留跟新台币的罚款要拿掉，这个不拿掉，你们觉得你们可行吗？那就变成没有罚则啦、啊。没有，处拘留三日以下那个几个字不要。三日以下拿掉了。三日以下那个。对，处拘留或。好、哦，处拘留就是三日以下拿掉。对对对对。处拘留，我以为你们要全部拿掉就没有什么罚则了。对，那就处拘留或新台币12000元以下的罚款哈，然后我们后面就改成。无故拨打警察机关报案专线，经请劝阻不听者，这样子好吗？各位委员，这样可以吗？等一下。警察机关。好，你先讲，应该是 OK 的啦。就是加警察机关四个字。这个妨碍公务那个不写啦。就改起来，修改修正。就是、跟罗委员报告哈，我们当时会写妨碍公务，是因为那个。社会秩序维护法，我这个在第三章八十五条是写妨害公务，他有讲一些章名叫妨害公务，所以妨害公务的状况都会在这个里面，所以有没有写没关系，我尊重那个照那个罗委员意见这样来办 ，OK 的。我请教一下比较原则性的问题啊，社会秩序维护法的主管机关是谁？写在哪里啊？写在哪里说是警政署啊？啊？嗯。有没有主管机关？这个法有没有主管机关？没有写。对啊，
阿爸没有主管机关打电话报案，那指哪一个单位？啊，消防机关呢？消防机关算不算？消防法。嗯。啊，十四到十八了。没有主管机关，然后执行公务的时候，哗众致妨碍公务进行。这个法哈。因为我早上就讲过，这个法其实是一个很多条文其实都有违宪之余啊。好、哦，你看《公务员执行法令》，显然不当之言辞，啊、哦，或行动相加，尚未达到强暴胁迫或侮辱的部分，啊，也可以拘留三天。哎呀，所以。哦、然后你哗众取宠、哗众致妨碍公务，本来就有妨碍公务罪的部分啊，哦、啊你聚众喧哗，这样就不行，然后就交由警察机关，这也没主管机关、哦、啊，过去都是，那我请，那罚款我去市政府喧哗妨碍公务，到底是谁处理啊？法令的规定是是哦，对了，不，你拘留三天的，你就是就是拘留啊。这个法令哦，实在是。那个内政部有没有针对这个法令哦一个整体的检讨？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就跟警政署讲，我说你不能每次啊都只是委员提一个案子，你处理一个，你应该整个通盘检视这个社会法，这到底现在目前哪些地方是不合时宜的，是可以这样来做一个全盘的修正的。你说妨碍公务本来就有妨碍公务罪嘛，刑法嘛。对不对？那你妨碍公务本来就有刑法的妨碍公务罪哦，啊，公然侮辱也有公然侮辱，然后这个授予警察机关啊、哦，处三日以下拘留，这个这些条文其实既不符合法律明确性的原则，那有些恐怕都有违宪之余啊。对啊。那个各位委员，这样好不好？我们今天可以修的，我们先就暂时先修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做一个决议，我们弄一个主决议出来，请那个警政署在三个月内弄专法出来，送到立法院，让我们全面检讨，这样好吗？这样应该是 OK 的。内政部。好了，内政部也可以了，内政部了，好，好不好？这样可以吗？好，那我们85条，我们就暂时先。照刚才那个方式，大家有没有意见？主席，抱歉哈，那个因为消防法事实上就是很单纯，就是无故拨火警电话者，就直接就有所谓开罚的行为。那如果我们还要加条件哈，就是说无故拨打电话报案专线，然后经劝阻无效等等这个东西的话，会不会是到时候会有一些状况？就是说，同样打所谓政府的重要的专线，结果有一个有罪，一个没罪，有一个比较。要加附加条件，一个不用附加条件。然后另外刚才陈委员担心的就所谓的小孩子打电话会怎么样，事实上我们的社会法的第八条就已经规定了，就是未满14岁是未不罚的嘛，所以那一部分应该是没有太大问题了。所以我建议就是照我们的那个提案的条文，就是无故拨打报案专线者，要加个者，因为前面几个款都有者，这样才有那个这个对象。没有，这个我想请教一下警政署，你们那个警政署应该有没有所谓的咨询服务啦？有没有？你们有咨询服务系统吗？有吧？对啊，所以这个东西是你119是火警，你才会去打嘛。那你110的话，你的业务范围已经里面有包括咨询服务，你怎么认定这个咨询服务？所以我们才说，如果就是经过你们的劝诫警告之后，你们还是觉得他有刻意的骚扰，或者是已经影响到你们执行勤务
对已经造成基层人员执行勤务的困扰，你们才去予以开罚吗？对，并不是说今天小孩打来乱打，或者只是随意的咨询，因为我们这个其实是我们修法的这个本意是希望说能够给行政机关多一些的裁量权，而且这个业务的范围，因为你19的范围跟110的范围不一样，110范围涉略的范围太广了嘛，它就有个有一个所谓也不太一样，对啊，对，所以要求不太一样，你怎么去对啊？要求其实不太一样啊。来主席那个。因为我刚刚咨询过了哈，但是再厘清一下，就是说你们那个报案的电话的办法，好，到底这里有没有模糊地带？好，因为刚刚我们咨询的时候，大家是讲说要加强宣导，不要去占用那个电话嘛啊，这是方向。可是你们的这个执行的办法里面，它跟119的区别是什么？啊，那它的空间，就是说。两位委员讲的都很有道理啦，好，刚刚那个陈一杰讲的哈，其实他的意思就是说119跟110不一样，那110多一点点咨询服务，可是咨询服务有很多管道，啊，那你这个办法到底是怎样？我觉得把它明确，那也未来也应该好好的宣导，这第一个啊，第二个哈，我补充一下刚刚那个整个社会秩序维护法我的看法哈。我认为内政部应该在当然新的部长马上就任了哈，这个次长也请你转达啊。这个法其实跟转型正义也有关系了，啊，过去威权时代的违警罚法，然后转型，然后换一个这个名称叫社会秩序维护法啊，它里面跟其他的法令真的有很多矛盾冲突啊，违反这个法律体系或者是违宪的部分，这是要彻底检讨。那这个检讨真的就是转型的一部分啊，哦，你只有调整这样的心态重新来看，哦，才不会每次我们这个就是警政署几个条文啊，哦，大家在那边改来改去啊，哦，整个心态把它当作转型正义的一部分的时候，你就要全盘来审视这个法案，好吧，以上。主席，针对我们社会秩序维护法85条哈，早上我马光轨提醒。有很多会当来比较，尤其咱消防，过去消防36条，啊，咱100年开始实施了后，伫咱新北市，包括讲吼谎报，吼，哦，以及讲吼啊一寡误打，而这个几率都降了非常的低，包括伫94年根本都无些代志发生。所以，刚咱的市政所提出的，其实咱会当讲吼比较咱的消防这个部分，吼，哦，啊来适度来做调整，吼，哦，这是本席的看法，吼，哦。我是不是请教一下哈？那抱歉，那个去年全年度了哈，拘留超过24小时的有几个案？不见得，全年度其他理由了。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哎哎哎，到拘留超过24小时有几个案？就是有啊。有嘛？有法院那边判了以后，那个要。无啦，拘留啊，免换一半啊。跟委员报告，我们是那个社会秩序维护法哈，其实适用的机会不多了，真的很少，非常少。哎，我们实际上说被拘留的或者遭处罚款的那个情况也都不多。不过这个事后资料，我请警政署回去再统计一下。哎，睡醒不会现在睡醒，那个欠主了。一段不啊？那段不睡醒。妨碍公务睡醒。拨打警察机关报案专线。这个不是利用劝阻不听的。睡醒看谁啊？结果来的一点人啊，你们都。这个不是两个人。我昨天要你们帮我拿那个档案的资料吗？那个赔。
请回。对对对，那些呢？吃掉吗？你不要麻烦，然后我们怎么吃掉？对，你还有相关的报道，请你整理出来给我。六个月，不是啦，我那是干嘛？因为一九加一本来业务放，本来就无赶快呢。所以你袂使讲为着业绩，安尼规个拍翻，那就违反你这个修八十五条的意义啊。所以应该是依照应该说一零的说。这些就是说警察机关报案专线，因为他们还多一个咨询服务，你知道吗？你没要认定一共咨询服务，我刚没在，你怎么认定说我能问什么？对，没有，所以咨询服务说我打去，我要讲什么都可以啊。119对啊，我就没 OK 了，就把这个这几个字对啊，就拿掉啊，对啊，都问题他们现在，我觉得道路是政府，东西我就医院版的二啊，刚刚还是其他119的区域，以行政机关，因为现在目前有报案专线，有三支电话都是报案专线，那个包括移民法也有好几支都是报案专线。啊，所以说，119是会说是在国警在卡，所以他不会拿119去开玩笑。所以你医药比照119的规范，怎么会？那个，还是有别的，还有别的。报案专线没有，就是麦克风，有麦克风。报案专线只有这次110。如果其实警察报案专线是 OK 的，所以你们是希望写警察报案专线，还是警察两个字是那个陈委员提的啦？他说，但是你们实务上来讲，不写警察会有困扰吗？会，就其他的全部都会进来的，其他的报案专线全部都会跑进来。对对对对，那个家暴都有啊，家暴也有啊。所以你们本来是写110报案专线吗？对，很多报案专线呢、啊。这样子的好不好？我们把它弄再讲一次了哈。无故拨打警察机关报案专线，经劝阻不听者，我觉得这样子比较稍微有一点点好，好不好？那我们就这样修正好不好？好，那我们修正通过哈。那接下来就再来就是第。85条之一就不修订，对，在89条齁，我想89条我们刚才在讨论的过程当中齁，我们就是让他们用专法来处理好不好？各位委员好不好？我们写一个主决议好不好？好，我们写一个主决议，包括说他们在整部法要怎么修的，好，对，重新写，我们现在就写一个主决议齁，好，所以89条我们这一次就不处理好不好？然后再来89条之一我们也不处理哈，好不好？然后89条之二我们也不处理。然后这里有一个临时提哎那个哦上去念好。现在说不定如果跟89条有关的我们就都不处理了。对，就不处理哈。那我们请那个党团两边的党团写一个主决议出来再写了哈，好。好，那我们就先念临时提案，没关系，就在这念就好了，好。委员林立常、黄昭顺、徐正卫临时提案，鉴于警察人员执行职务需面对各种突发状况，若使用警械致人受伤、死亡或财产损失，可能面临业务过失之刑责以及民事赔偿诉讼。多年来警察用枪争议层出不穷，警察担心动辄得咎，对于枪械使用多有顾虑，已造成第一线员警执法困扰，建请内政部严议设置警械使用鉴定委员会，警察人员执行职务时使用枪警械致人受伤、死亡或财产损失者，应拟具鉴定报告提供检察官、法官作为厘清案情之参考依据。倒数第三行应字后由第三方专业人士进行科学鉴定并等字删除。各位有没有意见？没有了。没有，好，那好，那我们就开始完成哈。好，谢谢。
我们先休息十分钟，等他的主决议写出来哈，我们再来二读三读哈，来。那我们现在就继续开会哈，好。那请先读。两个都一起都可以的，先念条文好了，先念条文再念附带决议哈，好不好？先读协商结论，社会秩序维护法部分条文修正，第八十五条一线刑法第一项文中之三日以下等文字删除，另增列第四款文字如下：无故拨打警察机关报案专线，经劝阻不听者，其依照现行法条文通过。第八十五条之一不予增订。
第八十九条条文第八十九条之一之二不处理，宣读完毕。委员黄昭顺、陈其迈、李俊毅、姚文智、陈怡杰、吴其明、庄瑞雄提出附带决议，社会秩序维护法系为取代戒严时期之违警罚法而立，其中违法构成要件之明确性，对人民自由权利之保障均有不足，原要求行政院应于六个月内通盘检讨修正本法，并将修正草案函送本院审议，宣读完毕。我问各位委员对刚才的附带决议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我们就通过哈。那社会秩序维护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并案审查完竣，拟具审查报告提报院会讨论。本案不需经党团协商，请推举一位委员于院会讨论本案时做补充说明。好，谢谢哈。就本人在院会讨论时做补充说明。然后和委员新存提案的社会秩序维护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另定期继续审查。那没有其他的意见哈，那我们今天会到这里，散会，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啊，好。